爸是冠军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看电视里播的体育节目。跳得可真远呐、啊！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妈妈，世界纪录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你在某方面是世界第一。也就是说，你是冠军，你的名字会被记录下来。这里面的冠军有跑步的、跳高的、游泳的。我真希望这里面也能有你的名字。这里面真的有我呢？不会吧？真的，你的爸爸可是跳泥坑的冠军哦。哇哦！还没人打破我的记录，我想以后也没人能打破。下一个比赛项目就是跳泥坑。这一跳溅起了很多泥浆，事实上我想没错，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哦，爸爸，你再也不是世界冠军了，大家肯定都会很伤心的。我觉得大家一定有更重要的事要操心。佩奇，猪爸爸，你的世界纪录被打破了，大家都希望你能重新成为冠军。这件事很重要。是真的吗？是的。好的，我会努力的，明天开始。太棒了。但我必须要再去做一做跳泥坑的训练了。可是每一个人都知道怎么去跳泥坑的，爸爸。啊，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当冠军的，佩奇。哦，猪爸爸，你是跳泥坑大师。爸爸，你现在是不是要去练习跳泥坑呀？并不是的，佩奇，我一定要跟泥坑融为一体。什么？要想跳好泥坑，我就要像泥坑一样思考。爸爸，你需要练习跑步吗？不用。那么你需要练习俯卧撑吗？不，我需要睡觉，然后做梦梦到泥坑。今天是跳泥坑大赛的日子，猪爸爸穿上了他的跳泥坑专用运动服。真是糟糕，我找不到我的金靴子了。我把靴子送给了猪爷爷，让他在花园里穿。我的那双幸运金靴子居然变成了园艺用的靴子了。你还有别的靴子？可他们是不一样的呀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还记得我给你的那双旧靴子吗？是的。猪爸爸有急用想要回来，你有没有好好保管它们呢？我有时候还给它们浇水呢。猪爷爷在猪爸爸的幸运金靴里种上了番茄。我们需要他去参加今天的跳泥坑比赛。没问题，我们就在那儿见面吧。所有的人都来看猪爸爸的跳泥坑比赛了。请欢迎你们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好耶！祝你好运，猪爸爸。哦，可是你的幸运靴子在哪里呢？他们在这儿。谢谢你，猪爷爷。我闻到了一股番茄味儿。好，现在有请猪爸爸来跳泥坑吧。猪爸爸正在思考。各就位，预备，跳！我一定要和这个泥坑融为一体，我一定要成为泥坑。哇！那个泥坑居然不见了。所有的泥浆都跑到我们的身上来了。猪爸爸已经和泥坑融为了一体，大家都已经和泥坑融为一体了。这是新的世界纪录。太棒了。我的爸爸是冠军。这一位是谁呀？我是小猪佩奇，知道吗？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跳泥坑的冠军哦。我已经在训练他了。哦，你在接受大师的训练呢？那你都学到了什么？如果你想要去跳泥坑的话，记住，你一定要先穿上你的靴子。圣诞老人的来访。今天是圣诞节，现在还很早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猪爷爷和猪奶奶家过夜。乔治，快点醒醒，圣诞老人来过了。是泡泡气和漫画，还有一个橘子。爸爸妈妈，今天是圣诞节了。什么？时间还很早。
早呢，佩奇。你们去跟猪爷爷还有猪奶奶说圣诞快乐吧。爷爷奶奶，不要慌张，都到甲板上来。今天是圣诞节了，现在才刚刚凌晨三点而已。但圣诞老人来过了，我们能看看他还在不在吗？不在，圣诞老人已经走了。瞧，胡萝卜、饮料还有肉馅派都已经吃完了，他只留了一点碎屑。是啊，圣诞老人喜欢吃美味的肉馅派。圣诞树的下面还有很多礼物呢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我现在能打开看一下吗？等吃完圣诞午餐之后，再把这些圣诞礼物打开吧。哦，好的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在吃圣诞午餐。我们来拉圣诞拉炮吧。你们看呐，这里面有一顶纸帽子，还有派对喇叭。还有一个笑话，什么东西在天空中晃荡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一架直升机呀。这个圣诞布丁真的很美味啊。是佩奇和乔治帮我一起做的。是我和乔治搅拌的。那你有没有许过愿望啊？是的，我许的是……别告诉我们。我们去把礼物打开吧。太好了，这个是要给乔治的。真的是一辆赛车啊。这个看上去好像很复杂呀。让我来看看吧。这块放在这里，然后这块放这里，接着车子放在这里。我们来比赛吧。各就位，预备，开始。猪爷爷和猪爸爸玩赛车玩得很开心。那不是乔治的赛车吗？我看乔治玩那个盒子玩得更开心。这个是给你的礼物，猪爸爸。哦，是袜子。我的也是袜子。袜子，袜子，袜子。所以最后这份礼物一定是给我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能走能说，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哦，是鸟食。鸟食。看来这份礼物是给鹦鹉波利的。但这是最后一份礼物了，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你好。请问我可不可以和佩奇说话呢？佩奇，小羊苏西找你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拿到你的娃娃了吗？没有。我的拿到了，它可以哭，可以笑，可以睡觉时闭眼，它什么都能做。圣诞老人把我的礼物给你了？不是的，标签上写着给小羊苏西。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圣诞老人正在回家的路上。今年的最后一批圣诞礼物也送出去了。哦，我的麻袋里好像还有什么东西呢。圣诞老人怎么会忘了你了？我没有做一个好孩子是不是呀？圣诞老人。你好啊。他是从我家烟囱进来的。当然是这样的，奶奶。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佩奇。对不起，有点晚了。呵呵，我的娃娃，谢谢你，圣诞老人。你要来点圣诞布丁吗？这是我和乔治搅拌的，我们还对着它许愿了。很好吃。我当时许的愿望就是在圣诞节那天能见到圣诞老人。你真的出现了。吼吼吼。莎莎，哥哥，邦邦交响乐。今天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认识一些乐器，他们会发出沙沙声、咯咯声，还有邦邦声。太棒了。首先大家先从乐器室里挑一件乐器出来。我拿的是两个鼓，它们叫做邦加鼓。丹尼，你要用你的手这样敲响它们。我拿了一个扁扁的邦加鼓，这个叫做宝斯兰鼓，是爱尔兰的乐器，要用小鼓槌来敲击它，像这样。我拿了一个小手鼓。非常好，佩德罗，你也可以摇一下，像这样。哦，我拿了一个大鼓。哦，
这个叫做低音鼓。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，但它是这样发声音的。坎迪这个乐器叫做呱呱，它是来自非常非常遥远的南美洲。哇哦，那我们这里怎么会有呢？这个是我假期的时候去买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呢叫做沙锤，这是我在西班牙度完假之后带回来的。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我爸爸是十个十个一盒这样卖出去的。谢谢你，弗雷迪，我已经了解了。你不需要去度假就可以买到它们。谢谢你。这是什么？你拿的，我们叫它响板。我爸爸也卖这个的，五个五个一盒卖。谢谢你，弗雷迪。哦嘞，像这样就是响板演奏的方式了。给你吧，艾米丽。那我是不是还要跳舞呢？不用，响板会发出咔嗒咔嗒的声音。啊，我看到瑞贝卡手里拿的是钵。是的。现在你们知道各自乐器的声音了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演奏了。准备好了，开始。停停停，你们演奏的不是音乐，听上去都是噪音，谁都可以梆梆梆的敲。如果想演奏音乐，你就要听听旁边的声音，然后再保持同一节奏。可是羚羊夫人，我没办法一边听一边演奏乐器。你会拍手吗？会啊。如果你会拍手，就能发出音乐声。所有女孩跟着我来做，男孩们一起来。羚羊夫人把拍手声变成了音乐，然后停。现在我们就来学习怎么把乐器声交汇在一起。喵。家长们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啊，你们来得正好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莎莎哥哥邦邦管弦乐队。太棒了。孩子们，现在预备开始。太棒了。我以前的学生们，你们要不要也一起来试试呢？去拿你们的乐器吧，孩子们。好的，羚羊夫人。羚羊夫人以前也曾教过孩子们的爸爸妈妈。打鼓很难的，爸爸，你要像我这样打鼓才行。那我来试试我有没有学会吧。我现在可是很擅长打鼓了。很不错的莎莎哥哥邦邦协奏曲，现在来演奏吧。我的爸爸可以莎莎哥哥还有邦邦。秘密俱乐部。佩奇来找小羊苏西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为什么要在脸上戴一个面具呢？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是谁了。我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也能加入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嘘，想要进入俱乐部可不容易，你必须说出那个暗号才可以加入。那么是什么暗号？布拉达巴布。布拉达巴布，没错，你加入了。小狗丹尼也过来玩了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西。嘘，怎么了？我在一个秘密俱乐部里，我也在里面呢。哦。小马佩德罗、小猫坎迪和小兔瑞贝卡也过来玩了。你们好啊。嘘。苏西和佩奇参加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我们能参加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想要加入的话可能有点难度，你一定要说出正确的暗号才能加入。沙拉拉马库奇。沙拉拉马库奇，这不是我刚才说的暗号。暗号需要一直更换，这样才能保持神秘呀。哦，那我们进了秘密俱乐部了吗？你们进来了。那我们要做点什么呢？我们秘密地做一些
秘密的事情，还要秘密的执行一些秘密的任务。我不知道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。可不可以教我们怎么执行秘密任务？没错，教我们吧。佩奇可以教你们，但是戴着面具的人可是你呀，苏西。好的，那么我的秘密任务就是去拿一些饼干，大家看好啦。小羊苏西尽量不让别人看到他。妈妈，我可以拿点饼干给我的朋友们吃吗？当然可以，你都拿去吧。谢谢你，妈妈。小羊苏西回来了，而且还带了饼干。太棒了！嘘，太棒了！你有没有被别人看到呢？没有，只有一个大人吧。大家注意，你们想不想喝点果汁配饼干呢？你说什么饼干啊？你刚才拿给朋友们吃的饼干呢？哦，苏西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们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，执行秘密任务，可苏西把我们的秘密说出去了。哦，我能进你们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拜托了，我一直很想加入这种秘密俱乐部。想要加入的话可不容易哦。你一定要说出那个暗号才能够加入。暗号是什么？皮肯尼嘟怒嘟。皮肯尼嘟怒嘟。你说对了，你现在加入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小心，猪爸爸来了。你去和我爸爸说话，但是关于我们的秘密俱乐部什么都不要提哦。有人吗？哦，你在这儿啊，羊妈妈，有什么事吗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不要说。哦，我一直都想加入秘密俱乐部，我能加入你们吗？你不能加入我们，爸爸，因为你是一个成年人。我妈妈也是个成年人。好吧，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加入的暗号才可以哦。暗号是什么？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你加入了？那我现在要干嘛？大家小心，猪妈妈过来了。现在去跟着妈妈，一定要秘密的进行。猪爸爸。啊，你好吗，猪妈妈？你躲在灌木丛里干什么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一直都很想加入秘密俱乐部呢。我们的俱乐部里不能把所有人都加进来，那样的话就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哦，但是我想秘密俱乐部也不一定非得有秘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它可以是每个人都能加入的秘密俱乐部，这样大家就都可以加入进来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兔爷爷的修船厂。今天佩奇、乔治还有猪奶奶要坐猪爷爷的船一起出游。你们好啊，佩奇还有乔治，我们做好出海的准备了。那么我来把船开近一点吧。小心一点，别撞上那根大柱子了，爷爷。那柱子是用来拴船的，我不会碰到它的。爷爷，你的船被撞了一个大洞。只是碰撞了一下而已。爷爷，你的船正在下沉呢。快点，猪爷爷，跳下来。船长是永远不会放弃他的沉船的。现在猪爷爷的船已经沉到了河水的底部。狗爷爷过来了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打算驾船出游吗？是的，狗爷爷你好啊。我今天要把船开去修船厂那里，我要把我的船修理一下。你能不能帮个忙，把我的船也拉去修船厂呢？拜托了。当然可以，你的船在什么地方啊？我正站在上面呢。你的船沉了？沉了一点点吧。我很惊讶，你的船不是很久以前就沉下去了吗？什么？我的船可比你这个老锈桶好太多了。狗爷爷和猪爷爷是非常好的朋友。快抓住这个，船长。没问题，船长。狗爷爷的车子把猪爷爷的船从水里吊到了岸上。哇哦！下一站修船厂。
什么叫做修船厂呀？所谓的修船厂，就是可以修理破损船只的地方。这里就是兔爷爷的修船厂了。你们好啊，我的朋友们。你好呀，亲爱的兔爷爷。哇哦，你的船这是怎么回事呀，猪爷爷？有个人开它的时候撞到了一根柱子，狠狠地撞了一下，然后撞出了个大洞，在那儿。你要好好保护你的船呢，可不能让别人偷走的。是的，你能修好它吗？当然可以，我要先来量量这个洞有多大。兔爷爷在用尺量猪爷爷船上破洞的大小。现在我要找些东西把这个洞补起来。你居然知道怎么修船，真是厉害。嘿嘿，多年的经验积累让我知道怎么修好船。那么你修船已经修了多少年啦？很多年。兔爷爷收集了很多破铜烂铁，他用这些来修船。看这些，他们可是我的金矿。这明明就是一堆垃圾嘛。但是我们可以把它们变废为宝啊。比如说的？比如潜水艇。哇哦，兔爷爷用这些破铜烂铁做了一艘潜水艇。它真的能够使用吗？你们瞧这个，它的蓄水舱开始进水，所以潜水艇很快就沉了下去，但是再上来就没那么快了。你们瞧啊，这个就是我要找的东西了。可是这不是洗衣机吗？就是这个东西，它能够修好猪爷爷那艘船。难道你要用这个洗衣机上的铁皮来修我的船吗？是的。瞧啊，就和新的一样了。太棒了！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准备好要出海了。遵命。太神奇了，飘起来了。你好像很惊讶嘛。是啊，一般情况下第一次会沉下去的。现在我们可以坐着这艘船出游了。这真是一个好主意，佩奇，这就是生活，坐着船出游，享受着大海还有天空。我写了一首歌关于大海还有天空，你们想要听一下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想听想听。我今早起床，海洋还在，天空也没有走远。狐狸先生的货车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在和朋友们一起玩。瞧，是狐狸弗雷迪来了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啊，弗雷迪。快来，我们骑车去那个大山丘吧。好的。早上好啊，狐狸先生。现在是下午了，猪爸爸。都已经是下午了吗？我的手表一定是停了。我的店里有卖手表和时钟，让我看看我的货车里有什么。一个落地时钟。这个有点大了。还不错不是吗？事实上这是三个一起卖的。哦。比比谁的自行车铃最响。我的自行车没有铃。哦，但我爸爸的货车里一定有自行车铃。三个时钟可比一个好多了。爸爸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个自行车铃呢？那么你要多少个呢，儿子？我只要一个就够了。我有这种两个一盒的。狐狸弗雷迪现在有了两个自行车铃。太棒了，谢谢你了，爸爸。爸爸给了我两个车铃。哇哦，你爸爸的货车里还有什么东西呢？他的货车里面什么都有。哇哦，那我们现在来玩什么好呢？我们来比赛骑自行车怎么样啊？赢了的人就可以得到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。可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是啊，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我来想想有什么办法吧。自己拥有一台水泥搅拌机的好处就是，爸爸，能给我们的自行车比赛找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吗？这个比赛很重要，是不是？没错，它真的非常重要。这个可以吗？哇哦，谢谢你，爸爸，是个金奖杯。没错，这是金色塑料的。哦，冠
奖杯来了，它是由金色的塑料做成的。哇！你爸爸的货车里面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啊？没错。哎，我们比赛，谁先骑到佩奇家？比赛现在开始。按下这个按钮，然后它就消失了。哦。啊！如果你们按下这个按钮，就可以播放唱片了。小朋友们一起到达了终点，所有的人都是冠军。可是我们只有一个奖杯，怎么办？我货车里的冠军奖杯够颁给所有人。太棒了！狐狸先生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的货车里面没有的呢？你说呢？你的货车里有班卓琴吗？四弦还是五弦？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树，对不对？苹果树、梨树，我敢打赌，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火箭。五个一盒的。那么你有小鸡吗？一只小鸡。狐狸先生的货车真是太神奇了，这是一辆超级货车。是的，没错。走吧，弗雷迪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大家再见了。再见。请问一下，你有充气城堡吗？有。那么有没有花盆呢？有。我有所有东西。哦，我的车没有油了。狐狸先生的货车里什么东西都有，但就是没有汽油。这么看来我得去一趟加油站了。我可以拖你过去，但是我没有拖车绳。哦，拖车绳我多的是呢，一捆就有五根哦。我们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为什么不呢？猪爸爸帮狐狸先生把他的货车拖到加油站去了。克洛伊的大朋友，佩奇和他的家人要去拜访他的堂姐克洛伊。我最喜欢和堂姐克洛伊一起玩了。克洛伊，克洛伊，哦，克洛伊，你们好啊，这是我的朋友们。松鼠西蒙，还有小熊贝琳达。你们可以叫我西，这是西蒙的简称。你们可以叫我贝，这个是贝琳达的简称。我是佩奇。我们就叫你佩。哦，还有这位，他叫乔治。那我们就叫你乔。你都没有跟我们提过你还有小孩子亲戚克洛伊。我才不是什么小孩子呢。可你们两个年纪很小。我已经是大姑娘了，乔治才是小孩子。我们还是一起玩游戏吧。太好了，那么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我们现在已经不再玩小孩子的游戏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。那玩是或不是的游戏吧。是或不是是什么游戏啊？就是我来问问题，然后你来回答。这居然也是一个游戏吗？你绝对不能说是或不是。这太简单了。那么现在你们要玩吗？是的。你刚刚说了是。这不公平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贝，那你准备好了吗？是的。啊哈，我又赢了。佩奇非常擅长玩是或不是的游戏。那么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你不会介意我问你什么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我不会介意的。你觉得我能让你说出是或不是吗？我想你应该不能。哦，我放弃了。为什么赢的人总是你呢？很简单，你只要不去说是或不是。哈，我赢了。你刚才说是和不是了。这个真好玩。我们来玩个别的游戏吧。你们玩过一个游戏叫沙丁鱼吗？那是什么游戏？一个人躲起来，然后我们要一起去找他。这个听起来就好像是捉迷藏。但是当你找到他时，你要悄悄的，然后也躲到那个地方去，直到所有人都躲到那里，就好像是罐头里的沙丁鱼一样。那好吧，我们就来试一下。乔治，那么你先去躲起来吧。一、二、三，乔治需要找一个地方去躲起来。九、十，躲好了吗？我们来找你喽。乔治，我看到你左摇右摆的尾巴了。佩奇和乔治一起躲了起来。乔治，我
我找到你们了。现在克洛伊必须要跟佩奇和乔治挤在一起。原来你们躲在这里呀。现在小熊贝琳达也挤到里面去了。让让我。我们像挤在罐头里的沙丁鱼。大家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我们在这儿。我们还是不要再跑来跑去了。没错，那么我们现在来放松一下吧。放松一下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这样闲坐着，然后一起聊聊天。我喜欢聊天，什么都能聊。那我们就来聊聊音乐吧。我非常喜欢蓝调音乐。我最喜欢的是红调音乐。我喜欢的是绿调音乐。我们都不喜欢儿童听的音乐。不不不。那么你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我最喜欢这个，这可是大人的音乐哦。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眼睛耳朵嘴巴和鼻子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。佩奇乔治，我们现在该回家了。很快就能跟克洛伊再见面的。我下个星期会去你家里玩的，佩奇。我们也可以一起去吗？你们可以来，不过到时我们要玩游戏哦。我们很喜欢跟佩奇和乔治一起玩游戏。太棒了！你还是可以和大家一起快乐的玩游戏，即使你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圣诞老人的小屋。今天是平安夜。想要去看圣诞老人的小朋友请举手。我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到北极去呢？没有那么远的，佩奇。但是爸爸，圣诞老人不就是住在北极的吗？我们比较幸运，他在圣诞集市上就有一个小屋。佩奇和乔治去集市上看圣诞老人。你们大家好。你好。请小朋友们坐上精灵列车，我们要去圣诞老人的小屋了。苏西，你想问圣诞老人要什么样的礼物呀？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么你想要什么礼物呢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那我也想要那个礼物。圣诞老人怎么会记得我们每一个人想要什么玩具呢？他可能会列一个清单。他的雪橇一定非常快，不然一晚上怎么会跑遍全世界呢？因为那是超级雪橇啊。圣诞老人的年纪已经非常大了，他可能已经有几百岁了。他比我的爸爸还要老呢。圣诞老人的小屋到了。哦，小朋友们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圣诞老人。你们是不是都很乖啊？是的。那么你们的房间有没有保持整洁啊？是的。那你的呢？那当然了，现在可以过来告诉我你们想要什么礼物了。我想要一个足球，谢谢。我想要一架木琴，像圆片游戏，一套变魔术的装备，谢谢。一辆赛车，我要弹力靴，蹦蹦。我想要火车，谢谢。一列玩具火车，不是玩具火车，我要真的火车，那种我可以开的，可以有真的乘客的火车。那我只能尽力而为了。小朋友们都说过了吗？还有我们两个没有说。真不好意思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小猪佩奇，我们以前见过的。哦，是啊，很高兴能再次见到你，佩奇。那圣诞礼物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够闭上眼睛，拜托了。我要的礼物也是这样的。非常的好。你知道我住在哪里的，是不是啊？哦，是的。你多大年纪了呀？我已经有好几百岁了。我就说吧。再见了，圣诞老人。你们不要忘了给我留一个肉馅派，还有和一杯饮料。我知道的。还要留一根胡萝卜给你的驯鹿。佩奇和他的家人离开圣诞集市，开车回家去了。爸爸，我们为
什么要带着这些箱子呢？我们要去猪爷爷和猪奶奶家里过圣诞节。但是那样，圣诞老人就不知道我在哪儿了。不要担心，佩奇，圣诞老人他什么都知道的。奶奶你好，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。没错，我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们。快来搅拌圣诞布丁，然后许一个愿吧。佩奇和乔治许下了他们的愿望。我想要赛车。哦，别告诉我是什么。这些肉馅派和饮料都是给圣诞老人准备的。还有一根胡萝卜是给驯鹿的。有谁会在晚上的这个时间来呢？我们可是什么都不会买的啊。快乐与愿望，后节日的指引是圣诞颂歌队。轻轻的下，圣诞节已到了，大家圣诞快乐。佩奇和乔治的睡觉时间到了。我小时候就是睡在这间卧室的。圣诞老人知道猪爷爷和猪奶奶住在哪里是不是呀？哦，是的，他已经来过这里很多次了。晚安了，佩奇。晚安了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已经睡着了，等他们醒来，就到圣诞节了。话匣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小羊苏西来这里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佩奇和苏西是最好的朋友。猜猜看，我昨天遇到了什么事情？昨天的时候，我去鸭子池塘，然后见到了鸭太太。好吧，我昨天呢？后来我又和我的妈妈一起去了超市，我们买了面包、胡萝卜。你怎么了？你的话实在太多了，一会儿说去池塘，一会儿又说去超市，一直说个不停。我不喜欢你这样。妈妈，苏西说我的话实在太多了。那个，你是有那么一点像话匣子，佩奇。话匣子说的没错，一直说个没完，一直说个不停，一直说啊说啊说啊，你的嘴从来都没有停过。只要我愿意的话，我就可以一直不说话，明白吗？不，你做不到的。可以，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好了，够了，从今以后我再也不说话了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姨，你今天真漂亮啊。谢谢你，苏西，这条是我的新裙子。奇怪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就是啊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这个游戏太没意思了。你们在玩什么游戏啊？苏西说我是个话匣子，他还说我永远都不会安静。你现在就不怎么安静啊，佩奇，不是吗？够了，我再也不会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，就从现在开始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丹尼。你好，丹尼。佩奇，他这是怎么了？他再也不说话了。哦，谁想要吃葡萄？我想要吃。我也想吃。你不可以点头的，这算是作弊了，而且你也不能眨眼哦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佩德罗。佩奇，他这是怎么了？他永远都不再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话实在是太多了。胡说，我才没有说那么多话呢。那么你呢？你还总是像这样走路呢。哦，看看我，我是小羊苏西。你懂我的意思了吧？而且你还会这么说，米奇马奇布巴布。我才没有像你这样呢。这个样子是有那么一点像你，苏西。苏西，你其实也和我一样吵。我可以很安静的。这可没有那么容易。但是也没有那么困难啊，佩奇。好啊，那么你来试试看吧。那我们都来试试看吧。我们去做给我妈妈看。妈妈，我们要一起保持安静。是非常的安静，甚至安静到可以听到东西掉到地上的声音，像老鼠一样安静。可你们一点都不安静，你们几个小家伙都很吵啊。只要我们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安静下来。我数到三之后就立刻保持安静。一二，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，开始吧。那就各位预备，准备好。三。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哦，
我还以为家里没有人呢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玩保持安静的游戏。这不是在玩游戏，这可是非常难的事。哦，佩奇。佩奇没办法让自己停下来不说话。嗯，爸爸，我觉得我可能真的是个话匣子。这又不是什么不好的事情，佩奇。说话很好啊。其实啊，我认为你非常擅长说话。说得对。说话可是我最擅长的事情了。我也非常的擅长说话呀。你可不擅长，我才是话匣子呢。我说的话比你说的还要多呢。你们两个都一样。是的，没错，所以我们才是最好的朋友。叽叽喳喳，叽叽喳喳。佩奇喜欢说话，苏西喜欢说话，大家都喜欢说话。兔小姐请假。佩奇、乔治还有小羊苏西一起在小兔瑞贝卡家里过夜。早餐的时候吃胡萝卜，这真的是件非常有趣的事呢，兔妈妈。是啊，我们每天早餐吃的都是胡萝卜。我可以一整天都吃胡萝卜，但是我最好赶快去上班了。祝你们玩得愉快。再见。对了，兔妈妈，你为什么不去工作呢？我也在工作啊，苏西。你觉得是谁在照顾这两个小家伙呢？是你在照顾我们。你们可以帮我收拾一下你们的玩具吗？免得有人进来被他们绊倒了。是我的妹妹来了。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兔小姐。阿姨你好。我不能待很久，我今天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要去超市里收银，还要兼顾冰淇淋店，然后开公交车。那么我们一会儿见了，姐姐。再见了，妹妹。兔小姐被理查德的一个小玩具绊倒了。哦，脚踝好疼。我还可以单脚跳去工作。不行，你待在这里 好好休养一下。但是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可以去帮你做你的工作。你要先去做哪个？我得先去超市。好的，瑞贝卡，请照顾好你的阿姨。好的，妈妈。兔妈妈首先来到了超市。谢天谢地，你终于来了，兔小姐。兔小姐她病了，今天我来代替她收银。所以你不是兔小姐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她姐姐，我是兔妈妈。是坐在这里的吗？是的。你以前有没有在收银台收过钱呢？没有。这个多少钱？我不知道。我有一张优惠券。这儿能用图书抵用券吗？我可以刷卡付钱吗？小羊苏西穿上了他的护士制服。不要担心，我只是假扮的护士而已。请把舌头伸出来，然后说啊啊。这里是小兔瑞贝卡的家，请问你是哪一位呀？我是兔妈妈，家里一切都还好吗？是的。好的，因为这份工作我得做一天了。那么兔小姐的其他工作要怎么办呢？我太想帮你了。这里是兔小姐的冰淇淋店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会去买冰淇淋呢？哦，佩奇，我本来要去健身房的，突然觉得买个冰淇淋也很不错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今天需要你来替她买冰淇淋了。我可是很擅长卖冰淇淋的。能给我来一个樱桃味的冰淇淋吗？这个是草莓，这个是香草，这个是巧克力，这个是香蕉。请帮我在上面加上开心果和草莓。啊，草莓在这儿。哦，怎么都化了呢？要不然给你来个冰淇淋汤怎么样呢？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你今天能不能替她去开公交车呢？当然可以，佩奇。所有人上车。羊妈妈的车出现了问题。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。麻烦你来帮帮我吧。我马上就到你那儿。对此造成的不便我深感歉意，很抱歉给你们的出行带来了影响，请你们原谅。开公交车还是挺难的，卖冰淇淋也挺难的，在超市的收银台为大家结账也很难。我已经感觉好多了，我现在能起来了吗？不
不行，你现在必须好好的躺着，请你一定要保持呼吸，知道吗？你感觉好些了吗，兔小姐？做你的那些工作真是不容易呀，照顾你的小家伙们也真是不容易。你明天就会回去工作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你也会回到家里照顾孩子们吧？是的。爸爸是冠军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看电视里播的体育节目。跳得可真远呐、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妈妈，世界纪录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你在某方面是世界第一。也就是说你是冠军，你的名字会被记录下来。这里面的冠军有跑步的、跳高的、游泳的。我真希望这里面也能有你的名字。这里面真的有我呢？不会吧？真的，你的爸爸可是跳泥坑的冠军哦。哇哦！还没人打破我的记录，我想以后也没人能打破。下一个比赛项目就是跳泥坑。这一跳溅起了很多泥浆，事实上我想没错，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哦，爸爸，你再也不是世界冠军了，大家肯定都会很伤心的。我觉得大家一定有更重要的事要操心。佩奇，猪爸爸，你的世界纪录被打破了，大家都希望你能重新成为冠军。这件事很重要。是真的吗？是的。好的，我会努力的，明天开始。太棒了。但我必须要再去做一做跳泥坑的训练了。可是每一个人都知道怎么去跳泥坑的，爸爸。啊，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当冠军的，佩奇。哦，猪爸爸，你是跳泥坑大师。爸爸，你现在是不是要去练习跳泥坑呀？并不是的，佩奇，我一定要跟泥坑融为一体。什么？要想跳好泥坑，我就要像泥坑一样思考。爸爸，你需要练习跑步吗？不用。那么你需要练习俯卧撑吗？不，我需要睡觉，然后做梦梦到泥坑。今天是跳泥坑大赛的日子，猪爸爸穿上了他的跳泥坑专用运动服。真是糟糕，我找不到我的金靴子了。我把靴子送给了猪爷爷，让他在花园里穿。我的那双幸运金靴子居然变成了园艺用的靴子了。你还有别的靴子？可他们是不一样的呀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还记得我给你的那双旧靴子吗？是的。猪爸爸有急用想要回来，你有没有好好保管它们呢？我有时候还给它们浇水呢。猪爷爷在猪爸爸的幸运金靴里种上了番茄。我们需要他去参加今天的跳泥坑比赛。没问题，我们就在那儿见面吧。所有的人都来看猪爸爸的跳泥坑比赛了。欢迎你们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好耶！祝你好运，猪爸爸。哦，可是你的幸运靴子在哪里呢？他们在这儿。谢谢你，猪爷爷。我闻到了一股番茄味儿。好，现在有请猪爸爸来跳泥坑吧。猪爸爸正在思考。各就位，预备，跳！我一定要和这个泥坑融为一体，我一定要成为泥坑。哇哦！那个泥坑居然不见了。所有的泥浆都跑到我们的身上来了。猪爸爸已经和泥坑融为了一体，大家都已经和泥坑融为一体了。这是新的世界纪录。太棒了。我的爸爸是冠军。这一位是谁呀？我是小猪佩奇，知道吗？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跳泥坑的冠军哦。我已经在训练他了。哦，你在接受大师的训练呢？那你都学到了什么？如果你想要去跳泥坑的话，记住你一定要先穿上你的靴子。圣诞老人的来访。今天是圣诞节，
现在还很早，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猪爷爷和猪奶奶家过夜。乔治，快点醒醒，圣诞老人来过了，是泡泡气和漫画，还有一个橘子。爸爸妈妈，今天是圣诞节了。什么？时间还很早呢，佩奇。你们去跟猪爷爷还有猪奶奶说圣诞快乐吧。爷爷奶奶，不要慌张，都到甲板上来。今天是圣诞节了，现在才刚刚凌晨三点而已。但圣诞老人来过了。我们能看看他还在不在吗？不在，圣诞老人已经走了。瞧，胡萝卜、饮料还有肉馅派都已经吃完了。他只留了一点碎屑。是啊，圣诞老人喜欢吃美味的肉馅派。圣诞树的下面还有很多礼物呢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我现在能打开看一下吗？等吃完圣诞午餐之后，再把这些圣诞礼物打开吧。哦，好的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在吃圣诞午餐。我们来拉圣诞拉炮吧。你们看呐，这里面有一顶纸帽子，还有派对喇叭，还有一个笑话，什么东西在天空中晃荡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一架直升机呀、啊。这个圣诞布丁真的很美味啊，是佩奇和乔治帮我一起做的。是我和乔治搅拌的。那你有没有许过愿望啊？是的，我许的是……别告诉我们。我们去把礼物打开吧。太好了，这个是要给乔治的。真的是一辆赛车。这个看上去好像很复杂呀。让我来看看吧，这块放在这里，然后这块放这里，接着车子放在这里。我们来比赛吧。各就位，预备，开始。猪爷爷和猪爸爸玩赛车玩得很开心。那不是乔治的赛车吗？我看乔治玩那个盒子玩得更开心。这个是给你的礼物，猪爸爸。哦，是袜子。我的也是袜子。袜子，袜子。所以最后这份礼物一定是给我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能走能说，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哦，是鸟食。鸟食。看来这份礼物是给鹦鹉波利的。但这是最后一份礼物了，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你好。请问我可不可以和佩奇说话呢？佩奇，小羊苏西找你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拿到你的娃娃了吗？没有。我的拿到了，它可以哭，可以笑，可以睡觉时闭眼，它什么都能做。圣诞老人把我的礼物给你了？不是的，标签上写着给小羊苏西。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圣诞老人正在回家的路上。今年的最后一批圣诞礼物也送出去了。哦，我的麻袋里好像还有什么东西呢。圣诞老人怎么会忘了你了？我没有做一个好孩子是不是呀？圣诞老人。你好啊。他是从我家烟囱进来的。当然是这样的，奶奶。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佩奇。对不起，有点晚了。我的娃娃，谢谢你，圣诞老人。你要来点圣诞布丁吗？这是我和乔治搅拌的，我们还对着它许愿了。很好吃。我当时许的愿望就是在圣诞节那天能见到圣诞老人。你真的出现了。吼吼吼。莎莎，哥哥，帮帮交响乐。今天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认识一些乐器，他们会发出莎莎声、咯咯声，还有帮帮声。太棒了！首先，大家先从乐器室里挑一件乐器出来。我拿的是两个鼓，它们叫做邦加鼓。丹尼，你要用你的手这样敲响它们。我
我拿了一个扁扁的邦加鼓。这个叫做宝斯兰鼓，是爱尔兰的乐器，要用小鼓槌来敲击它，像这样。我拿了一个小手鼓。非常好，佩德罗，你也可以摇一下，像这样。哦，我拿了一个大鼓。哦，这个叫做低音鼓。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，但它是这样发声音的。坎迪这个乐器叫做呱呱，它是来自非常非常遥远的南美洲。哇哦，那我们这里怎么会有呢？这个是我假期的时候去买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呢叫做沙锤，这是我在西班牙度完假之后带回来的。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我爸爸是十个十个一盒这样卖出去的。谢谢你，弗雷迪，我已经了解了。你不需要去度假就可以买到它们。谢谢你。这是什么？你拿的，我们叫它响板。我爸爸也卖这个的，五个五个一盒卖。谢谢你，弗雷迪。哦嘞，像这样就是响板演奏的方式了。给你吧，艾米丽。那我是不是还要跳舞呢？不用，响板会发出咔嗒咔嗒的声音。啊，我看到瑞贝卡手里拿的是钵。是的。现在你们知道各自乐器的声音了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演奏了。准备好了，开始。停停停，你们演奏的不是音乐，听上去都是噪音，谁都可以梆梆梆的敲。如果想演奏音乐，你就要听听旁边的声音，然后再保持同一节奏。可是羚羊夫人，我没办法一边听一边演奏乐器。你会拍手吗？会啊。如果你会拍手，就能发出音乐声。所有女孩跟着我来做，男孩们一起来。羚羊夫人把拍手声变成了音乐，然后停。现在我们就来学习怎么把乐器声交汇在一起。喵。家长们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啊，你们来得正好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莎莎哥哥邦邦管弦乐队。太棒了。孩子们，现在预备开始。太棒了！我以前的学生们，你们要不要也一起来试试呢？去拿你们的乐器吧，孩子们。好的，羚羊夫人。羚羊夫人以前也曾教过孩子们的爸爸妈妈。打鼓很难的，爸爸，你要像我这样打鼓才行。那我来试试，我有没有学会吧。我现在可是很擅长打鼓了。很不错的莎莎哥哥邦邦协奏曲，现在来演奏吧。莎莎哥哥还有邦邦。秘密俱乐部。佩奇来找小羊苏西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为什么要在脸上戴一个面具呢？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是谁了。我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也能加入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嘘，想要进入俱乐部可不容易，你必须说出那个暗号才可以加入。那么是什么暗号？布拉达巴布。布拉达巴布，没错，你加入了。小狗丹尼也过来玩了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西。嘘，怎么了？我在一个秘密俱乐部里，我也在里面呢。哦。小马佩德罗、小猫坎迪和小兔瑞贝卡也过来玩了。你们好啊。嘘，
苏西和佩奇参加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我们能参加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想要加入的话，可能有点难度。你一定要说出正确的暗号才能加入。沙拉拉马库奇，沙拉拉马库奇，这不是我刚才说的暗号。暗号需要一直更换，这样才能保持神秘呀。哦，那我们进了秘密俱乐部了吗？你们进来了。那我们要做点什么呢？我们秘密地做一些秘密的事情，还要秘密地执行一些秘密的任务。我不知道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。可不可以教我们怎么执行秘密任务？没错，教我们吧。佩奇可以教你们，但是戴着面具的人可是你呀，苏西。好的，那么我的秘密任务就是去拿一些饼干，大家看好啦。小羊苏西尽量不让别人看到他。妈妈，我可以拿点饼干给我的朋友们吃吗？当然可以，你都拿去吧。谢谢你，妈妈。小羊苏西回来了，而且还带了饼干。太棒了！嘘，太棒了！你有没有被别人看到呢？没有，只有一个大人吧。大家注意，你们想不想喝点果汁配饼干呢？你说什么饼干啊？你刚才拿给朋友们吃的饼干呢？哦，苏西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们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，执行秘密任务，可苏西把我们的秘密说出去了。哦，我能进你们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拜托了，我一直很想加入这种秘密俱乐部。想要加入的话，可不容易哦。你一定要说出那个暗号才能够加入。暗号是什么？皮肯尼嘟怒嘟。皮肯尼嘟怒嘟。你说对了，你现在加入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小心！猪爸爸来了。你去和我爸爸说话，但是关于我们的秘密俱乐部，什么都不要提哦。有人吗？哦，你在这儿啊，羊妈妈，有什么事吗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不要说。哦，我一直都想加入秘密俱乐部，我能加入你们吗？你不能加入我们，爸爸，因为你是一个成年人。我妈妈也是个成年人。好吧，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加入的暗号才可以哦。暗号是什么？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你加入了。那我现在要干嘛？大家小心，猪妈妈过来了。现在去跟着妈妈，一定要秘密地进行。猪爸爸。啊，你好吗，猪妈妈？你躲在灌木丛里干什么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一直都很想加入秘密俱乐部呢。我们的俱乐部里不能把所有人都加进来，那样的话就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哦，但是我想秘密俱乐部也不一定非得有秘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它可以是每个人都能加入的秘密俱乐部，这样大家就都可以加入进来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兔爷爷的修船厂。今天佩奇、乔治还有猪奶奶要坐猪爷爷的船一起出游。你们好啊，佩奇还有乔治，我们做好出海的准备了。那么我来把船开近一点吧。小心一点，别撞上那根大柱子了，爷爷。那柱子是用来拴船的，我不会碰到它的。爷爷，你的船被撞了一个大洞。只是碰撞了一下而已。爷爷，你的船正在下沉呢。快点，猪爷爷，跳下来。船长是永远不会放弃他的沉船的。现在猪爷爷的船已经沉到了河水的底部。狗爷爷过来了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打算驾船出游吗？是的，狗爷爷你好啊。我今天要把船开去修船厂那里，我要把我的船修理一下。你能不能帮个忙，把我的船也拉去修船厂呢？拜托了。当然可以，你的船在什么地方啊？
我正站在上面呢。你的船沉了？沉了一点点吧。我很惊讶，你的船不是很久以前就沉下去了吗？什么？我的船可比你这个老锈桶好太多了。狗爷爷和猪爷爷是非常好的朋友。快抓住这个，船长。没问题，船长。狗爷爷的车子把猪爷爷的船从水里吊到了岸上。哇哦！下一站，修船厂。什么叫做修船厂呀？所谓的修船厂，就是可以修理破损船只的地方。这里就是兔爷爷的修船厂了。你们好啊，我的朋友们。你好呀，亲爱的兔爷爷。哇哦，你的船这是怎么回事呀，猪爷爷？有个人开它的时候撞到了一根柱子，狠狠地撞了一下，然后撞出了个大洞在那儿。你要好好保护你的船呢，可不能让别人偷走的。是的，你能修好它吗？当然可以，我要先来量量这个洞有多大。兔爷爷在用尺量猪爷爷船上破洞的大小。现在我要找些东西把这个洞补起来。你居然知道怎么修船，真是厉害。嘿嘿，多年的经验积累让我知道怎么修好船。那么你修船已经修了多少年啦？很多年。兔爷爷收集了很多破铜烂铁，他用这些来修船。看这些，他们可是我的金矿。这明明就是一堆垃圾嘛。但是我们可以把它们变废为宝啊。比如说的？比如潜水艇。哇哦！兔爷爷用这些破铜烂铁做了一艘潜水艇。它真的能够使用吗？你们瞧这个，它的蓄水舱开始进水，所以潜水艇很快就沉了下去，但是再上来就没那么快了。你们瞧啊，这个就是我要找的东西了。可是这不是洗衣机吗？就是这个东西，它能够修好猪爷爷那艘船。难道你要用这个洗衣机上的铁皮来修我的船吗？是的。瞧啊，就和新的一样了。太棒了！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准备好要出海了。遵命。太神奇了，飘起来了。你好像很惊讶嘛。是啊，一般情况下第一次会沉下去的。现在我们可以坐着这艘船出游了。这真是一个好主意，佩奇。这就是生活，坐着船出游，享受着大海还有天空。我写了一首歌关于大海还有天空，你们想要听一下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想听，想听。我今早起床，海洋还在，天空也没有走远。狐狸先生的货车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在和朋友们一起玩。瞧，是狐狸弗雷迪来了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啊，弗雷迪。快来，我们骑车去那个大山丘吧。好的。早上好啊，狐狸先生。现在是下午了，猪爸爸。都已经是下午了吗？我的手表一定是停了。我的店里有卖手表和时钟，让我看看我的货车里有什么。一个落地时钟。这个有点大了。还不错，不是吗？事实上，这是三个一起卖的。哦。比比谁的自行车铃最响。我的自行车没有铃。哦，但我爸爸的货车里一定有自行车铃。三个时钟可比一个好多了。爸爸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个自行车铃呢？那么你要多少个呢，儿子？我只要一个就够了。我有这种两个一盒的。狐狸弗雷迪现在有了两个自行车铃。太棒了，谢谢你了，爸爸。爸爸给了我两个车铃。哇哦！你爸爸的货车里还有什么东西呢？他的货车里面什么都有。哦，那我们现在来玩什么好呢？
我们来比赛棋子行车怎么样啊？赢了的人就可以得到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。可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是啊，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我来想想有什么办法吧。自己拥有一台水泥搅拌机的好处就是，爸爸能给我们的自行车比赛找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吗？这个比赛很重要，是不是？没错，它真的非常重要。这个可以吗？哇哦，谢谢你爸爸，是个金奖杯。没错，这是金色塑料的。哦，冠军的奖杯来了，它是由金色的塑料做成的。哇，你爸爸的货车里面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啊。没错，我们比赛谁先骑到佩奇家。比赛现在开始。按下这个按钮，然后它就消失了。如果你们按下这个按钮，就可以播放唱片了。小朋友们一起到达了终点，所有的人都是冠军。可是我们只有一个奖杯，怎么办？我货车里的冠军奖杯够颁给所有人。太棒了！狐狸先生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的货车里面没有的呢？你说呢？你的货车里有班卓琴吗？四弦还是五弦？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树，对不对？苹果树、梨树。我敢打赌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火箭，五个一盒的。那么你有小鸡吗？一只小鸡。狐狸先生的货车真是太神奇了，这是一辆超级货车。是的，没错。走吧，弗雷迪，我们该回家了，大家再见了。再见。请问一下，你有充气城堡吗？有。那么有没有花盆呢？有，我有所有东西。哦，我的车没有油了。狐狸先生的货车里什么东西都有，但就是没有汽油。这么看来我得去一趟加油站了。我可以拖你过去，但是我没有拖车绳。哦，拖车绳我多的是呢，一捆就有五根哦。我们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为什么不呢？猪爸爸帮狐狸先生把他的货车拖到加油站去了。克洛伊的大朋友，佩奇和他的家人要去拜访他的堂姐克洛伊。我最喜欢和堂姐克洛伊一起玩了。克洛伊，克洛伊。哦，克洛伊，你们好啊！这是我的朋友们，松鼠西蒙，还有小熊贝琳达。你们可以叫我西，这是西蒙的简称。你们可以叫我贝，这个是贝琳达的简称。我是佩奇，我们就叫你佩。哦，还有这位，他叫乔治，那我们就叫你乔。你都没有跟我们提过你还有小孩子亲戚克洛伊。我才不是什么小孩子呢。可你们两个年纪很小。我已经是大姑娘了，乔治才是小孩子。我们还是一起玩游戏吧。太好了，那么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我们现在已经不再玩小孩子的游戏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。那玩是或不是的游戏吧。是或不是是什么游戏啊？就是我来问问题，然后你来回答。这居然也是一个游戏吗？你绝对不能说是或不是，这太简单了。那么现在你们要玩吗？是的。你刚刚说了是。这不公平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贝，那你准备好了吗？是的。啊哈，我又赢了。佩奇非常擅长玩是或不是的游戏。那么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你不会介意我问你什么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我不会介意的。你觉得我能让你说出是或不是吗？我想你应该不能。哦，我放弃了。为什么赢的人总是你呢？很简单，你只要不去说是或不是。哈，我赢了，你刚才说是和不是了。这个真好玩。我们来玩个别的游戏吧。你们玩过一个游戏叫沙丁鱼吗？
那是什么游戏？一个人躲起来，然后我们要一起去找他。这个听起来就好像是捉迷藏，但是当你找到他时，你要悄悄的，然后也躲到那个地方去，直到所有人都躲到那里，就好像是罐头里的沙丁鱼一样。那好吧，我们就来试一下。乔治，那么你先去躲起来吧。一、二、三。乔治需要找一个地方去躲起来。九、十，躲好了吗？我们来找你喽。乔治，我看到你左摇右摆的尾巴了。佩奇和乔治一起躲了起来。躲起来，乔治。我找到你们了。现在克洛伊必须要跟佩奇和乔治挤在一起。原来你们躲在这里呀。现在小熊贝琳达也挤到里面去了。让让我。我们像挤在罐头里的沙丁鱼。大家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我们在这儿。我们还是不要再跑来跑去了。没错，那么我们现在来放松一下吧。放松一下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这样闲坐着，然后一起聊聊天。我喜欢聊天，什么都能聊。那我们就来聊聊音乐吧。我非常喜欢蓝调音乐。我最喜欢的是红调音乐。我喜欢的是绿调音乐。我们都不喜欢儿童听的音乐。不不不。那么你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我最喜欢这个，这可是大人的音乐哦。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眼睛耳朵嘴巴和鼻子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。佩奇，乔治，我们现在该回家了。很快就能跟克洛伊再见面的。我下个星期会去你家里玩的，佩奇。我们也可以一起去吗？你们可以来，不过到时我们要玩游戏哦。我们很喜欢跟佩奇和乔治一起玩游戏。太棒了！你还是可以和大家一起快乐的玩游戏，即使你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圣诞老人的小屋。今天是平安夜。想要去看圣诞老人的小朋友请举手。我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到北极去呢？没有那么远的，佩奇。但是爸爸，圣诞老人不就是住在北极的吗？我们比较幸运，他在圣诞集市上就有一个小屋。佩奇和乔治去集市上看圣诞老人。你们大家好。你好。请小朋友们坐上精灵列车，我们要去圣诞老人的小屋了。苏西，你想问圣诞老人要什么样的礼物呀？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么你想要什么礼物呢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那我也想要那个礼物。圣诞老人怎么会记得我们每一个人想要什么玩具呢？他可能会列一个清单。他的雪橇一定非常快，不然一晚上怎么会跑遍全世界呢？因为那是超级雪橇啊。圣诞老人的年纪已经非常大了，他可能已经有几百岁了。他比我的爸爸还要老呢。圣诞老人的小屋到了。哦，小朋友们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圣诞老人。你们是不是都很乖啊？是的。那么你们的房间有没有保持整洁啊？是的。那你的呢？那当然了，现在可以过来告诉我你们想要什么礼物了。我想要一个足球，谢谢。我想要一架木琴。校园片游戏。一套变魔术的装备，谢谢。一辆赛车。我要弹力靴。蹦蹦。我想要火车，谢谢。一列玩具火车。不是玩具火车，我要真的火车，那种我可以开的，可以有真的乘客的火车。那我只能尽力而为了。小朋友们都说过了吗？还有我们两个没有说。真不好意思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小猪佩奇，我们以前见过的。哦，是啊，很高兴能再次见到你，佩奇。那圣诞礼物你想要什么？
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够闭上眼睛，拜托了。我要的礼物也是这样的。非常的好。你知道我住在哪里的，是不是啊？哦，是的。你多大年纪了呀？我已经有好几百岁了。我就说吧。再见了，圣诞老人。你们不要忘了给我留一个肉馅派，还有喝一杯饮料，我知道的。还要留一根胡萝卜给你的驯鹿。佩奇和他的家人离开圣诞集市，开车回家去了。爸爸，我们为什么要带着这些箱子呢？我们要去猪爷爷和猪奶奶家里过圣诞节。但是那样，圣诞老人就不知道我在哪儿了。不要担心，佩奇，圣诞老人他什么都知道的。奶奶你好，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。没错，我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们。快来搅拌圣诞布丁，然后许一个愿吧。佩奇和乔治许下了他们的愿望。我想要赛车。哦，别告诉我是什么。这些肉馅派和饮料都是给圣诞老人准备的。还有一根胡萝卜是给驯鹿的。有谁会在晚上的这个时间来呢？我们可是什么都不会买的啊！快乐与愿望，后节日的指引是圣诞颂歌队。轻轻的响，圣诞节已到来。大家圣诞快乐！佩奇和乔治的睡觉时间到了。我小时候就是睡在这间卧室的。圣诞老人知道猪爷爷和猪奶奶住在哪里，是不是呀？哦，是的，他已经来过这里很多次了。晚安了，佩奇。晚安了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已经睡着了。等他们醒来，就到圣诞节了。话匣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小羊苏西来这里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佩奇和苏西是最好的朋友。我昨天遇到了什么事情？昨天的时候，我去鸭子池塘，然后见到了鸭太太。好吧，我昨天后来我又和我的妈妈一起去了超市，我们买了面包、胡萝卜。你怎么了？你的话实在太多了，一会儿说去池塘，一会儿又说去超市，一直说个不停。我不喜欢你这样。妈妈，苏西说我的话实在太多了。那个，你是有那么一点像话匣子，佩奇。话匣子。说的没错，一直说个没完，一直说个不停，一直说啊说啊说啊，你的嘴从来都没有停过。只要我愿意的话，我就可以一直不说话，明白吗？不，你做不到的。可以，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好了，够了，从今以后我再也不说话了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姨，你今天真漂亮啊。谢谢你，苏西，这条是我的新裙子。奇怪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就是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这个游戏太没意思了。你们在玩什么游戏啊？苏西说我是个话匣子，他还说我永远都不会安静。你现在就不怎么安静啊，佩奇，不是吗？够了，我再也不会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，就从现在开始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丹尼。你好，丹尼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再也不说话了。哦，谁想要吃葡萄？我想要吃。我也想吃。你不可以点头的，这算是作弊了，而且你也不能眨眼哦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佩德罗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永远都不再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话实在是太多了。胡说，我才没有说那么多话呢。那么你呢？你还总是像这样走路呢。哦，看看我，我是小羊苏西。你懂我的意思了吧？而且你还会这么说，米奇马奇布巴布。我才没有像你这样呢。这个样子是有那么一点像你，苏西。苏西，你其实也和我一样长。
我可以很安静的。这可没有那么容易。但是也没有那么困难啊，佩奇。好啊，那么你来试试看吧。那我们都来试试看吧。我们去做给我妈妈看。妈妈，我们要一起保持安静。是非常的安静，甚至安静到可以听到东西掉到地上的声音，像老鼠一样安静。可你们一点都不安静，你们几个小家伙都很吵啊。只要我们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安静下来。我数到三之后就立刻保持安静。一二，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，开始吧。就各位预备准备好。三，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哦，我还以为家里没有人呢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玩保持安静的游戏。这不是在玩游戏，这可是非常难的事。哦，佩奇。佩奇没办法让自己停下来不说话。嗯，爸爸，我觉得我可能真的是个话匣子。这又不是什么不好的事情，佩奇，说话很好啊。其实啊，我认为你非常擅长说话。说得对。说话可是我最擅长的事情了。我也非常的擅长说话呀。你可不擅长，我才是话匣子呢。我说的话比你说的还要多呢。你们两个都一样。是的，没错，所以我们才是最好的朋友。叽叽喳喳，叽。佩奇喜欢说话，苏西喜欢说话，大家都喜欢说话。兔小姐请假。佩奇、乔治还有小羊苏西一起在小兔瑞贝卡家里过夜。早餐的时候吃胡萝卜，这真的是件非常有趣的事呢，兔妈妈。是啊，我们每天早餐吃的都是胡萝卜。我可以一整天都吃胡萝卜，但是我最好赶快去上班了。祝你们玩得愉快。再见。对了，兔妈妈，你为什么不去工作呢？我也在工作啊，苏西。你觉得是谁在照顾这两个小家伙呢？是你在照顾我们。你们可以帮我收拾一下你们的玩具吗？免得有人进来被他们绊倒了。是我的妹妹来了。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兔小姐。阿姨你好。我不能待很久，我今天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要去超市里收银，还要兼顾冰淇淋店，然后开公交车。那么我们一会儿见了，姐姐。再见了，妹妹。兔小姐被理查德的一个小玩具绊倒了。哦，脚踝好疼，我还可以单脚跳去工作。不行，你待在这里，好好休养一下。但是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可以去帮你做你的工作。你要先去做哪个？我得先去超市。好的，瑞贝卡，请照顾好你的阿姨。好的，妈妈。兔妈妈首先来到了超市。谢天谢地，你终于来了，兔小姐。兔小姐她病了，今天我来代替她收银。所以你不是兔小姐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她姐姐，我是兔妈妈，是坐在这里的吗？是的。你以前有没有在收银台收过钱呢？没有。这个多少钱？我不知道。我有一张优惠券。这儿能用图书抵用券吗？我可以刷卡付钱吗？小羊苏西穿上了他的护士制服。不要担心，我只是假扮的护士而已。请把舌头伸出来，然后说啊啊。这里是小兔瑞贝卡的家，请问你是哪一位呀？我是兔妈妈，家里一切都还好吗？是的。好的，因为这份工作我得做一天了。那么兔小姐的其他工作要怎么办呢？我们太久了，太久了。这里是兔小姐的冰淇淋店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会去买冰淇淋呢？哦，佩奇，我本来要去健身房的，突然觉得买个冰淇淋也很不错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今天需要你来替她买冰淇淋了。我可是很擅长买冰淇淋的。能给我来一个樱桃味的冰淇淋吗？这个是草莓，这个是香草，这个是巧克力，这个是香蕉。请帮我在上面加上开心果和草莓。啊，草莓在这儿。哦，怎么都化了呢？要不然给你来个冰淇淋汤怎么样啊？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。兔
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你今天能不能替她去开公交车呢？当然可以，佩奇。所有人上车。羊妈妈的车出现了问题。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，麻烦你来帮帮我吧。我马上就到你那儿。对此造成的不便，我深感歉意，很抱歉给你们的出行带来了影响，请你们原谅。开公交车还是挺难的，卖冰淇淋也挺难的，在超市的收银台为大家结账也很难。我已经感觉好多了，我现在能起来了吗？不行，你现在必须好好的躺着，请你一定要保持呼吸，知道吗？你感觉好些了吗，兔小姐？做你的那些工作真是不容易呀，照顾你的小家伙们也真是不容易。你明天就会回去工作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你也会回到家里照顾孩子们吧？是的。爸爸是冠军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看电视里播的体育节目。跳得可真远呐、啊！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妈妈，世界纪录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你在某方面是世界第一，也就是说你是冠军，你的名字会被记录下来。这里面的冠军有跑步的、跳高的、游泳的。我真希望这里面也能有你的名字。这里面真的有我呢？不会吧？真的，你的爸爸可是跳泥坑的冠军哦。哇哦，还没人打破我的记录，我想以后也没人能打破。下一个比赛项目就是跳泥坑。这一跳溅起了很多泥浆，事实上我想没错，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哦，爸爸，你再也不是世界冠军了，大家肯定都会很伤心的。呵呵，我觉得大家一定有更重要的事要操心，佩奇。猪爸爸，你的世界纪录被打破了，大家都希望你能重新成为冠军。这件事很重要。是真的吗？是的。好的，我会努力的，明天开始。太棒了。但我必须要再去做一做跳泥坑的训练了。可是每一个人都知道怎么去跳泥坑的，爸爸。啊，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当冠军的，佩奇。哦，猪爸爸，你是跳泥坑大师。爸爸，你现在是不是要去练习跳泥坑呀？并不是的，佩奇，我一定要跟泥坑融为一体。什么？要想跳好泥坑，我就要像泥坑一样思考。爸爸，你需要练习跑步吗？不用。那么你需要练习俯卧撑吗？不，我需要睡觉，然后做梦梦到泥坑。今天是跳泥坑大赛的日子，猪爸爸穿上了他的跳泥坑专用运动服。真是糟糕，我找不到我的金靴子了。我把靴子送给了猪爷爷，让他在花园里穿。我的那双幸运金靴子居然变成了园艺用的靴子了。你还有别的靴子？可他们是不一样的呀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还记得我给你的那双旧靴子吗？是的。猪爸爸有急用想要回来，你有没有好好保管它们呢？我有时候还给它们浇水呢。猪爷爷在猪爸爸的幸运金靴里种上了番茄。我们需要他去参加今天的跳泥坑比赛。没问题，我们就在那儿见面吧。所有的人都来看猪爸爸的跳泥坑比赛了。欢迎你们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好耶！祝你好运，猪爸爸。哦，可是你的幸运靴子在哪里呢？他们在这儿。谢谢你，猪爷爷。我闻到了一股番茄味儿。好，现在有请猪爸爸来跳泥坑吧。猪爸爸正在思考。各就位，预备，跳！我一定要和这个泥坑融为一体，
我一定要成为泥坑。哇！那个泥坑居然不见了。所有的泥浆都跑到我们的身上来了。猪爸爸已经和泥坑融为了一体，大家都已经和泥坑融为一体了。这是新的世界纪录，太棒了！我的爸爸是冠军。这一位是谁呀？我是小猪佩奇，知道吗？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跳泥坑的冠军哦。我已经在训练他了。哦，你在接受大师的训练呢？那你都学到了什么？如果你想要去跳泥坑的话，记住你一定要先穿上你的靴子。圣诞老人的来访。今天是圣诞节，现在还很早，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猪爷爷和猪奶奶家过夜。乔治，快点醒醒，圣诞老人来过了。是泡泡气和漫画，还有一个橘子。爸爸妈妈，今天是圣诞节了。什么？时间还很早呢，佩奇。你们去跟猪爷爷还有猪奶奶说圣诞快乐吧。爷爷奶奶。不要慌张，都到甲板上来。今天是圣诞节了，现在才刚刚凌晨三点而已。但圣诞老人来过了，我们能看看他还在不在吗？不在，圣诞老人已经走了。瞧，胡萝卜、饮料还有肉馅派都已经吃完了，他只留了一点碎屑。是啊，圣诞老人喜欢吃美味的肉馅派。圣诞树的下面还有很多礼物呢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我现在能打开看一下吗？等吃完圣诞午餐之后，再把这些圣诞礼物打开吧。哦，好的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在吃圣诞午餐。我们来拉圣诞拉炮吧。你们看呐，这里面有一顶纸帽子，还有派对喇叭。还有一个笑话，什么东西在天空中晃荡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一架直升机呀。这个圣诞布丁真的很美味啊。是佩奇和乔治帮我一起做的。是我和乔治搅拌的。那你有没有许过愿望啊？是的，我许的是……别告诉我们。我们去把礼物打开吧。太好了，这个是要给乔治的。真的是一辆赛车啊。这个看上去好像很复杂呀。让我来看看吧。这块放在这里，然后这块放这里，接着车子放在这里。我们来比赛吧。各就位，预备，开始。猪爷爷和猪爸爸玩赛车玩得很开心。那不是乔治的赛车吗？我看乔治玩那个盒子玩得更开心。这个是给你的礼物，猪爸爸。哦，是袜子。我的也是袜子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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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最后这份礼物一定是给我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能走能说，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哦，是鸟食。鸟食。看来这份礼物是给鹦鹉波利的。但这是最后一份礼物了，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你好。请问我可不可以和佩奇说话呢？佩奇，小羊苏西找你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拿到你的娃娃了吗？没有。我的拿到了，它可以哭，可以笑，可以睡觉时闭眼，它什么都能做。圣诞老人把我的礼物给你了？不是的，标签上写着给小羊苏西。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圣诞老人正在回家的路上。今年的最后一批圣诞礼物也送出去了。哦，我的麻袋里好像还有什么东西呢。圣诞老人怎么会忘了你了？我没有做一个好孩子是不是呀？圣诞老人。你好啊。他是从我家烟囱进来的。当然是这样的，奶奶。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佩奇。对不起，有点晚了。我的娃娃。
谢谢你，圣诞老人。你要来点圣诞布丁吗？这是我和乔治搅拌的，我们还对着它许愿了。嗯，很好吃。我当时许的愿望就是在圣诞节那天能见到圣诞老人。你真的出现了。吼吼吼！莎莎、哥哥，帮帮交响乐。今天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认识一些乐器，他们会发出沙沙声、咯咯声，还有梆梆声。太棒了！首先，大家先从乐器室里挑一件乐器出来。我拿的是两个鼓，它们叫做邦加鼓。丹尼，你要用你的手这样敲响它们。我拿了一个扁扁的邦加鼓。这个叫做宝斯兰鼓，是爱尔兰的乐器，要用小鼓槌来敲击它，像这样。我拿了一个小手鼓。非常好，佩德罗，你也可以摇一下，像这样。哦，我拿了一个大鼓。哦，这个叫做低音鼓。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，但它是这样发声音的。坎迪这个乐器叫做呱呱，它是来自非常非常遥远的南美洲。哇哦，那我们这里怎么会有呢？这个是我假期的时候去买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呢叫做沙锤，这是我在西班牙度完假之后带回来的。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我爸爸是十个十个一盒这样卖出去的。谢谢你，弗雷迪，我已经了解了。你不需要去度假就可以买到它们。谢谢你。这是什么？你拿的，我们叫它响板。我爸爸也卖这个的，五个五个一盒卖。谢谢你，弗雷迪。欧嘞，像这样就是响板演奏的方式了。给你吧，艾米丽。那我是不是还要跳舞呢？不用，响板会发出咔嗒咔嗒的声音。啊，我看到瑞贝卡手里拿的是钵。是的。现在你们知道各自乐器的声音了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演奏了。准备好了，开始。停停停，你们演奏的不是音乐，听上去都是噪音，谁都可以梆梆梆的敲。如果想演奏音乐，你就要听听旁边的声音，然后再保持同一节奏。可是羚羊夫人，我没办法一边听一边演奏乐器。你会拍手吗？会啊。如果你会拍手，就能发出音乐声。所有女孩跟着我来做，男孩们一起来。羚羊夫人把拍手声变成了音乐，然后停。现在我们就来学习怎么把乐器声交汇在一起。喵。家长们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啊，你们来得正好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莎莎、哥哥、邦邦管弦乐队。太棒了。孩子们，现在预备开始。太棒了！我以前的学生们，你们要不要也一起来试试呢？去拿你们的乐器吧，孩子们。好的，羚羊夫人。羚羊夫人以前也曾教过孩子们的爸爸妈妈。打鼓很难的，爸爸，你要像我这样打鼓才行。那我来试试，我有没有学会吧。我现在可是很擅长打鼓了。很不错的莎莎、哥哥、邦邦协奏曲，现在来演奏吧。我的爸爸可以莎莎、哥哥还有邦邦。秘密俱乐部。佩奇来找小羊苏西一起玩。你好，苏西。你好。
好啊，佩奇，你为什么要在脸上戴一个面具呢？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是谁了。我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也能加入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嘘，想要进入俱乐部可不容易，你必须说出那个暗号才可以加入。那么是什么暗号？布拉达巴布。布拉达巴布，没错，你加入了。小狗丹尼也过来玩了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西。嘘，怎么了？我在一个秘密俱乐部里，我也在里面呢。哦。小马佩德罗、小猫坎迪和小兔瑞贝卡也过来玩了。你们好啊。嘘。苏西和佩奇参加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我们能参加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想要加入的话，可能有点难度。你一定要说出正确的暗号才能加入。沙拉拉马库奇，沙拉拉马库奇，这不是我刚才说的暗号。暗号需要一直更换，这样才能保持神秘呀。哦，那我们进了秘密俱乐部了吗？你们进来了。那我们要做点什么呢？我们秘密地做一些秘密的事情，还要秘密地执行一些秘密的任务。我不知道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。可不可以教我们怎么执行秘密任务？没错，教我们吧。佩奇可以教你们，但是戴着面具的人可是你呀，苏西。好的，那么我的秘密任务就是去拿一些饼干，大家看好啦。小羊苏西尽量不让别人看到他。妈妈，我可以拿点饼干给我的朋友们吃吗？当然可以，你都拿去吧。谢谢你，妈妈。小羊苏西回来了，而且还带了饼干。太棒了！嘘，太棒了！你有没有被别人看到呢？没有，只有一个大人吧。大家注意，你们想不想喝点果汁配饼干呢？你说什么饼干啊？你刚才拿给朋友们吃的饼干呢？哦，苏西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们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，执行秘密任务，可苏西把我们的秘密说出去了。哦，我能进你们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拜托了，我一直很想加入这种秘密俱乐部。想要加入的话，可不容易哦。你一定要说出那个暗号才能够加入。暗号是什么？皮肯尼嘟怒嘟。皮肯尼嘟怒嘟。你说对了，你现在加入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小心！猪爸爸来了。你去和我爸爸说话，但是关于我们的秘密俱乐部，什么都不要提哦。有人吗？哦，你在这儿啊，羊妈妈，有什么事吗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不要说。哦，我一直都想加入秘密俱乐部，我能加入你们吗？你不能加入我们，爸爸，因为你是一个成年人。我妈妈也是个成年人。好吧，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加入的暗号才可以哦。暗号是什么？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怕怕滴，嘟嘟嘟当。你加入了。那我现在要干嘛？大家小心，猪妈妈过来了。现在去跟着妈妈，一定要秘密地进行。猪爸爸。啊，你好吗，猪妈妈？你躲在灌木丛里干什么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一直都很想加入秘密俱乐部呢。我们的俱乐部里不能把所有人都加进来，那样的话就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哦，但是我想秘密俱乐部也不一定非得有秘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它可以是每个人都能加入的秘密俱乐部，这样大家就都可以加入进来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兔爷爷的修船厂。今天佩奇、乔治还有猪奶奶要坐猪爷爷的船一起出游。你们好啊，佩奇还有乔治，我们做好出海的准备了。那么我来把船开近一点吧。小心一点，别撞上那根大柱子了，爷爷。那柱子是用来拴船的，我不会碰到它的。爷爷，你的船被撞了一个大洞。只是碰撞了一下而已。哦，
爷爷，你的船正在下沉呢。快点，猪爷爷，跳下来。船长是永远不会放弃他的沉船的。现在猪爷爷的船已经沉到了河水的底部。狗爷爷过来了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打算驾船出游吗？是的，狗爷爷你好啊。我今天要把船开去修船厂那里，我要把我的船修理一下。你能不能帮个忙，把我的船也拉去修船厂呢？拜托了。当然可以，你的船在什么地方啊？我正站在上面呢。你的船沉了？沉了一点点吧。我很惊讶，你的船不是很久以前就沉下去了吗？什么？我的船可比你这个老锈桶好太多了。狗爷爷和猪爷爷是非常好的朋友。快抓住这个，船长。没问题，船长。狗爷爷的车子把猪爷爷的船从水里吊到了岸上。哇哦！下一站，修船厂。什么叫做修船厂呀？所谓的修船厂，就是可以修理破损船只的地方。这里就是兔爷爷的修船厂了。你们好啊，我的朋友们。你好呀，亲爱的兔爷爷。哇哦！你的船这是怎么回事呀，猪爷爷？有个人开它的时候撞到了一根柱子，狠狠地撞了一下，然后撞出了个大洞在那儿。你要好好保护你的船呢，可不能让别人偷走的。是的，你能修好它吗？当然可以，我要先来量量这个洞有多大。兔爷爷在用尺量猪爷爷船上破洞的大小。现在我要找些东西把这个洞补起来。你居然知道怎么修船，真是厉害。嘿嘿，多年的经验积累让我知道怎么修好船。那么你修船已经修了多少年了？很多年。兔爷爷收集了很多破铜烂铁，他用这些来修船。看这些，他们可是我的金矿。这明明就是一堆垃圾嘛。但是我们可以把它们变废为宝啊。比如说的？比如潜水艇。哇哦！兔爷爷用这些破铜烂铁做了一艘潜水艇。它真的能够使用吗？你们瞧这个，它的蓄水舱开始进水，所以潜水艇很快就沉了下去，但是再上来就没那么快了。你们瞧啊，这个就是我要找的东西了。可是这不是洗衣机吗？就是这个东西，它能够修好猪爷爷那艘船。难道你要用这个洗衣机上的铁皮来修我的船吗？是的。瞧啊，就和新的一样了。太棒了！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准备好要出海了。遵命。太神奇了，飘起来了。你好像很惊讶嘛。是啊，一般情况下第一次会沉下去的。现在我们可以坐着这艘船出游了。这真是一个好主意，佩奇，这就是生活，坐着船出游，享受着大海还有天空。我写了一首歌关于大海还有天空，你们想要听一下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想听，想听。我今早起床，海洋还在，天空也没有走远。狐狸先生的货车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在和朋友们一起玩。瞧，是狐狸弗雷迪来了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啊，弗雷迪。快来，我们骑车去那个大山丘吧。好的。早上好啊，狐狸先生。现在是下午了，猪爸爸。都已经是下午了吗？我的手表一定是停了。我的店里有卖手表和时钟，让我看看我的货车里有什么。一个落地时钟。这个有点大了。还不错，不是吗？事实上，这是三个一起卖的。哦。比比谁的自行车铃最响。我的自行车没有铃。哦，但我爸爸的货车里一定有自行车铃。
三个时钟可比一个好多了。爸爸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个自行车铃呢？那么你要多少个呢，儿子？我只要一个就够了。我有这种两个一盒的。狐狸弗雷迪现在有了两个自行车铃。太棒了，谢谢你了，爸爸。爸爸给了我两个车铃。哇哦！你爸爸的货车里还有什么东西呢？他的货车里面什么都有。哇哦！那我们现在来玩什么好呢？我们来比赛骑自行车怎么样啊？赢了的人就可以得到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。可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是啊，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我来想想有什么办法吧。自己拥有一台水泥搅拌机的好处就是，爸爸能给我们的自行车比赛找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吗？这个比赛很重要，是不是？没错，它真的非常重要。这个可以吗？哇哦，谢谢你爸爸，是个金奖杯。没错，这是金色塑料的。哦，冠军的奖杯来了，它是由金色的塑料做成的。哇，你爸爸的货车里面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啊。没错。我们比赛谁先骑到佩奇家。比赛现在开始。按下这个按钮，然后它就消失了。如果你们按下这个按钮就可以播放唱片了。小朋友们一起到达了终点，所有的人都是冠军。可是我们只有一个奖杯怎么办？我货车里的冠军奖杯够颁给所有人。太棒了。狐狸先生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的货车里面没有的呢？你说呢？你的货车里有班卓琴吗？四弦还是五弦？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树，对不对？苹果树、梨树。我敢打赌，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火箭。五个一盒的。那么你有小鸡吗？一只小鸡。狐狸先生的货车真是太神奇了，这是一辆超级货车。是的，没错。走吧，弗雷迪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大家再见了。再见。请问一下，你有充气城堡吗？有。那么有没有花盆呢？有，我有所有东西。哦，我的车没有油了。狐狸先生的货车里什么东西都有，但就是没有汽油。这么看来，我得去一趟加油站了。我可以拖你过去，但是我没有拖车绳。哦，拖车绳我多的是呢，一捆就有五根哦。我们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为什么不呢？猪爸爸帮狐狸先生把他的货车拖到加油站去了。克洛伊的大朋友，佩奇和他的家人要去拜访他的堂姐克洛伊。我最喜欢和堂姐克洛伊一起玩了。克洛伊，克洛伊。哦，克洛伊，你们好啊，这是我的朋友们，松鼠西蒙还有小熊贝琳达。你们可以叫我西，这是西蒙的简称。你们可以叫我贝，这个是贝琳达的简称。我是佩奇。我们就叫你佩。哦，还有这位，他叫乔治，那我们就叫你乔。你都没有跟我们提过你还有小孩子亲戚克洛伊。我才不是什么小孩子呢。可你们两个年纪很小。我已经是大姑娘了，乔治才是小孩子。我们还是一起玩游戏吧。太好了，那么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我们现在已经不再玩小孩子的游戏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。那玩是或不是的游戏吧。是或不是是什么游戏啊？就是我来问问题，然后你来回答。这居然也是一个游戏吗？你绝对不能说是或不是。这太简单了。那么现在你们要玩吗？是的。你刚刚说了是。这不公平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贝，那你准备好了吗？是的。我又赢了。
佩奇非常擅长玩是或不是的游戏。那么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你不会介意我问你什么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我不会介意的。你觉得我能让你说出是或不是吗？我想你应该不能。哦，我放弃了。为什么赢的人总是你呢？很简单，你只要不去说是或不是。哈，我赢了，你刚才说是和不是了。这个真好玩。我们来玩个别的游戏吧。你们玩过一个游戏叫沙丁鱼吗？那是什么游戏？一个人躲起来，然后我们要一起去找他。这个听起来就好像是捉迷藏，但是当你找到他时，你要悄悄的，然后也躲到那个地方去，直到所有人都躲到那里，就好像是罐头里的沙丁鱼一样。那好吧，我们就来试一下。乔治，那么你先去躲起来吧。一、二、三。乔治需要找一个地方去躲起来。九、十，躲好了吗？我们来找你喽。乔治，我看到你左摇右摆的尾巴了。佩奇和乔治一起躲了起来。乔治，我找到你们了。现在克洛伊必须要跟佩奇和乔治挤在一起。原来你们躲在这里呀。现在小熊贝琳达也挤到里面去了。让让我。我们像挤在罐头里的沙丁鱼。大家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我们在这儿。我们还是不要再跑来跑去了。没错，那么我们现在来放松一下吧。放松一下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这样闲坐着，然后一起聊聊天。我喜欢聊天，什么都能聊。那我们就来聊聊音乐吧。我非常喜欢蓝调音乐。我最喜欢的是红调音乐。我喜欢的是绿调音乐。我们都不喜欢儿童听的音乐。不不不。那么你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我最喜欢这个，这可是大人的音乐哦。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眼睛耳朵嘴巴和鼻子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。佩奇、乔治，我们现在该回家了。很快就能跟克洛伊再见面的。我下个星期会去你家里玩的。佩奇，我们也可以一起去吗？你们可以来，不过到时我们要玩游戏哦。我们很喜欢跟佩奇和乔治一起玩游戏。太棒了。你还是可以和大家一起快乐地玩游戏，即使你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圣诞老人的小屋。今天是平安夜。想要去看圣诞老人的小朋友请举手。我那我们是不是要到北极去呢？没有那么远的，佩奇。但是爸爸，圣诞老人不就是住在北极的吗？我们比较幸运，他在圣诞集市上就有一个小屋。佩奇和乔治去集市上看圣诞老人。你们大家好。你好。请小朋友们坐上精灵列车，我们要去圣诞老人的小屋了。苏西，你想问圣诞老人要什么样的礼物呀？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么你想要什么礼物呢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那我也想要那个礼物。圣诞老人怎么会记得我们每一个人想要什么玩具呢？他可能会列一个清单。他的雪橇一定非常快，不然一晚上怎么会跑遍全世界呢？因为那是超级雪橇啊。圣诞老人的年纪已经非常大了，他可能已经有几百岁了。他比我的爸爸还要老呢。圣诞老人的小屋到了。小朋友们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圣诞老人。你们是不是都很乖啊？是的。那么你们的房间有没有保持整洁啊？是的。那你的呢？那当然了，现在可以过来告诉我你们想要什么礼物了。我想要一个足球，谢谢。我想要一架木琴。胶原片游戏。一套变魔术的装备，谢谢。一辆赛车。我要弹力靴。我想要火车，谢谢。一列玩具火车。不是玩具火车，我要
真的火车，那种我可以开的，可以有真的乘客的火车。那我只能尽力而为了。小朋友们都说过了吗？还有我们两个没有说。真不好意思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小猪佩奇，我们以前见过的。哦，是啊，很高兴能再次见到你，佩奇。那圣诞礼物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够闭上眼睛。拜托了。我要的礼物也是这样的。非常的好。你知道我住在哪里的，是不是啊？哦，是的。你多大年纪了呀？我已经有好几百岁了。我就说吧。再见了，圣诞老人。你们不要忘了给我留一个肉馅派，还有喝一杯饮料，我知道的。还要留一根胡萝卜给你的驯鹿。佩奇和他的家人离开圣诞集市，开车回家去了。爸爸，我们为什么要带着这些箱子呢？我们要去猪爷爷和猪奶奶家里过圣诞节。但是那样，圣诞老人就不知道我在哪儿了。不要担心，佩奇，圣诞老人他什么都知道的。奶奶你好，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。没错，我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们。快来搅拌圣诞布丁，然后许一个愿吧。佩奇和乔治许下了他们的愿望。我想要赛车。哦，别告诉我是什么。这些肉馅派和饮料都是给圣诞老人准备的。还有一根胡萝卜是给驯鹿的。有谁会在晚上的这个时间来呢？我们可是什么都不会买的啊。快乐与愿望，红节日的指引，是圣诞颂歌队。轻轻的响，圣诞节已到来，大家圣诞快乐。佩奇和乔治的睡觉时间到了。我小时候就是睡在这间卧室的。圣诞老人知道猪爷爷和猪奶奶住在哪里，是不是呀？哦，是的，他已经来过这里很多次了。晚安了，佩奇。晚安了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已经睡着了。等他们醒来，就到圣诞节了。话匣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小羊苏西来这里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佩奇和苏西是最好的朋友。猜猜看，我昨天遇到了什么事情？昨天的时候，我去鸭子池塘，然后见到了鸭太太。好吧，我昨天后来我又和我的妈妈一起去了超市，我们买了面包、胡萝卜。你怎么了？你的话实在太多了，一会儿说去池塘，一会儿又说去超市，一直说个不停。我不喜欢你这样。妈妈，苏西说我的话实在太多了。那个，你是有那么一点像话匣子，佩奇。话匣子说的没错，一直说个没完，一直说个不停，一直说啊说啊说啊，你的嘴从来都没有停过。只要我愿意的话，我就可以一直不说话，明白吗？不，你做不到的。可以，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好了，够了。从今以后，我再也不说话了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姨。你今天真漂亮啊。谢谢你，苏西。这条是我的新裙子。奇怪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就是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这个游戏太没意思了。你们在玩什么游戏啊？苏西说我是个话匣子，他还说我永远都不会安静。你现在就不怎么安静啊，佩奇，不是吗？够了，我再也不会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，就从现在开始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丹尼。你好，丹尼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再也不说话了。哦，谁想要吃葡萄？我想要吃。我也想吃。你不可以点头的，这算是作弊了，而且你也不能眨眼哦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佩德罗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永远都不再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话实在是太多了。胡说，我才没有说那么多话呢。那么你呢？你还总是像这样走路呢。哦，看看我，我是小羊苏西。你
你懂我的意思了吧？而且你还会这么说，米奇马奇补巴补。我才没有像你这样呢。这个样子是有那么一点像你，苏西。苏西，你其实也和我一样吵。我可以很安静的。这可没有那么容易。但是也没有那么困难啊，佩奇。好啊，那么你来试试看吧。那我们都来试试看吧。我们去做给我妈妈看。妈妈，我们要一起保持安静。是非常的安静，甚至安静到可以听到东西掉到地上的声音，像老鼠一样安静。可你们一点都不安静，你们几个小家伙都很吵啊。只要我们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安静下来。我数到三之后就立刻保持安静。一二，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，开始了。那就各位预备，准备好。三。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哦，我还以为家里没有人呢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玩保持安静的游戏。这不是在玩游戏，这可是非常难的事。哦，佩奇。佩奇没办法让自己停下来不说话。嗯，爸爸，我觉得我可能真的是个话匣子。这又不是什么不好的事情，佩奇，说话很好啊。其实啊，我认为你非常擅长说话。说得对，说话可是我最擅长的事情了。我也非常的擅长说话呀。你可不擅长，我才是话匣子呢。我说的话比你说的还要多呢。你们两个都一样。是的，没错。所以我们才是最好的朋友。叽叽喳喳，叽。佩奇喜欢说话，苏西喜欢说话，大家都喜欢说话。顾小姐请假。佩奇、乔治还有小羊苏西一起在小兔瑞贝卡家里过夜。早餐的时候吃胡萝卜，这真的是件非常有趣的事呢，兔妈妈。是啊，我们每天早餐吃的都是胡萝卜。我可以一整天都吃胡萝卜，但是我最好赶快去上班了。祝你们玩得愉快。再见。对了，兔妈妈，你为什么不去工作呢？我也在工作啊，苏西。你觉得是谁在照顾这两个小家伙呢？是你在照顾我们。你们可以帮我收拾一下你们的玩具吗？免得有人进来被他们绊倒了。是我的妹妹来了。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兔小姐。阿姨你好。我不能待很久，我今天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要去超市里收银，还要兼顾冰淇淋店，然后开公交车。那么我们一会儿见了，姐姐。再见了，妹妹。兔小姐被理查德的一个小玩具绊倒了。脚踝好疼，我还可以单脚跳去工作。不行，你待在这里好好休养一下。但是我还有很多工作要去做呢。我可以去帮你做你的工作。你要先去做哪个？我得先去超市。好的，瑞贝卡，请照顾好你的阿姨。好的，妈妈。兔妈妈首先来到了超市。谢天谢地，你终于来了，兔小姐。兔小姐她病了，今天我来代替她收银。所以你不是兔小姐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她姐姐，我是兔妈妈，是坐在这里的吗？是的。你以前有没有在收银台收过钱呢？没有。这个多少钱？我不知道。我有一张优惠券。这儿能用图书抵用券吗？我可以刷卡付钱吗？小羊苏西穿上了她的护士制服。不要担心，我只是假扮的护士而已。请把舌头伸出来，然后说啊啊。这里是小兔瑞贝卡的家，请问你是哪一位呀？我是兔妈妈，家里一切都还好吗？是的。好的，因为这份工作我得做一天了。那么兔小姐的其他工作要怎么办呢？我需要更多帮助了。这里是兔小姐的冰淇淋店。爸爸，你为什么会去买冰淇淋呢？哦，佩奇，我本来要去健身房的，突然觉得买个冰淇淋也很不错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今天需要你来替她买冰淇淋了。我可是很擅长买冰淇淋的。
能给我来一个樱桃味的冰淇淋吗？这个是草莓，这个是香草，这个是巧克力，这个是香蕉。请帮我在上面加上开心果和草莓。啊，草莓在这儿。哦，怎么都化了呢？要不然给你来个冰淇淋汤怎么样啊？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。兔小姐她现在生病了，你今天能不能替她去开公交车呢？当然可以，佩奇。所有人上车。羊妈妈的车出现了问题。这里是狗爷爷的维修服务电话，麻烦你来帮帮我吧。我马上就到你那儿。为此造成的不便，我深感歉意，很抱歉给你们的出行带来了影响，请你们原谅。开公交车还是挺难的，卖冰淇淋也挺难的，在超市的收银台为大家结账也很难。我已经感觉好多了，我现在能起来了吗？不行，你现在必须好好的躺着，请你一定要保持呼吸，知道吗？你感觉好些了吗，兔小姐？做你的那些工作真是不容易呀，照顾你的小家伙们也真是不容易。你明天就会回去工作的，对不对？是的，你也会回到家里照顾孩子们吧？是的。爸爸是冠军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看电视里播的体育节目。跳得可真远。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妈妈，世界纪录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你在某方面是世界第一。也就是说你是冠军，你的名字会被记录下来。这里面的冠军有跑步的、跳高的、游泳的。我真希望这里面也能有你的名字。这里面真的有我呢？不会吧？真的，你的爸爸可是跳泥坑的冠军哦。哇哦，还没人打破我的记录，我想以后也没人能打破。下一个比赛项目就是跳泥坑。这一跳溅起了很多泥浆，事实上我想没错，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。哦，爸爸，你再也不是世界冠军了，大家肯定都会很伤心的。呵呵，我觉得大家一定有更重要的事要操心，佩奇。猪爸爸，你的世界纪录被打破了，大家都希望你能重新成为冠军。这件事很重要。是真的吗？是的。好的，我会努力的，明天开始。太棒了。但我必须要再去做一做跳泥坑的训练了。可是每一个人都知道怎么去跳泥坑的，爸爸。啊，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当冠军的，佩奇。哦，猪爸爸，你是跳泥坑大师。爸爸，你现在是不是要去练习跳泥坑呀？并不是的，佩奇，我一定要跟泥坑融为一体。什么？要想跳好泥坑，我就要像泥坑一样思考。爸爸，你需要练习跑步吗？不用。那么你需要练习俯卧撑吗？不，我需要睡觉，然后做梦梦到泥坑。今天是跳泥坑大赛的日子，猪爸爸穿上了他的跳泥坑专用运动服。真是糟糕，我找不到我的金靴子了。我把靴子送给了猪爷爷，让他在花园里穿。我的那双幸运金靴子居然变成了园艺用的靴子了。你还有别的靴子？可他们是不一样的呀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还记得我给你的那双旧靴子吗？是的。猪爸爸有急用想要回来，你有没有好好保管它们呢？我有时候还给它们浇水呢。猪爷爷在猪爸爸的幸运金靴里种上了番茄。我们需要他去参加今天的跳泥坑比赛。没问题，我们就在那儿见面吧。所有的人都来看猪爸爸的跳泥坑比赛了。欢迎你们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好耶！祝你好运，猪。
猪爸爸。哦，可是你的幸运靴子在哪里呢？他们在这儿。谢谢你，猪爷爷。我闻到了一股番茄味儿。好，现在有请猪爸爸来跳泥坑吧。猪爸爸正在思考。各就位，预备，跳！我一定要和这个泥坑融为一体，我一定要成为泥坑。哇！那个泥坑居然不见了。所有的泥浆都跑到我们的身上来了。猪爸爸已经和泥坑融为了一体，大家都已经和泥坑融为一体了。这是新的世界纪录，太棒了！我的爸爸是冠军。这一位是谁呀？我是小猪佩奇，知道吗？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跳泥坑的冠军哦。我已经在训练他了。哦，你在接受大师的训练呢？那你都学到了什么？如果你想要去跳泥坑的话，记住你一定要先穿上你的靴子。圣诞老人的来访。今天是圣诞节，现在还很早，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猪爷爷和猪奶奶家过夜。乔治，快点醒醒，圣诞老人来过了。是泡泡气和漫画，还有一个橘子。爸爸妈妈，今天是圣诞节了。什么？时间还很早呢，佩奇。你们去跟猪爷爷还有猪奶奶说圣诞快乐吧。爷爷奶奶。不要慌张，都到甲板上来。今天是圣诞节了，现在才刚刚凌晨三点而已。但圣诞老人来过了，我们能看看他还在不在吗？不在，圣诞老人已经走了。瞧，胡萝卜饮料还有肉馅派都已经吃完了，他只留了一点碎屑。是啊，圣诞老人喜欢吃美味的肉馅派。圣诞树的下面还有很多礼物呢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我现在能打开看一下吗？等吃完圣诞午餐之后，再把这些圣诞礼物打开吧。哦，好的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在吃圣诞午餐。我们来拉圣诞拉炮吧。你们看呐，这里面有一顶纸帽子，还有派对喇叭。还有一个笑话，什么东西在天空中晃荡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一架直升机呀。嗯，这个圣诞布丁真的很美味啊。是佩奇和乔治帮我一起做的。是我和乔治搅拌的。那你有没有许过愿望啊？是的，我许的是……别告诉我们。我们去把礼物打开吧。太好了，这个是要给乔治的。真的是一辆赛车，这个看上去好像很复杂呀。让我来看看吧，这块放在这里，然后这块放这里，接着车子放在这里。我们来比赛吧。各就位，预备，开始。猪爷爷和猪爸爸玩赛车玩得很开心。那不是乔治的赛车吗？我看乔治玩那个盒子玩得更开心。这个是给你的礼物，猪爸爸。哦，是袜子。我的也是袜子。袜子，袜子，袜子。所以最后这份礼物一定是给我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能走能说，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哦，是鸟食。鸟食。看来这份礼物是给鹦鹉波利的。但这是最后一份礼物了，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你好。请问我可不可以和佩奇说话呢？佩奇，小羊苏西找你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拿到你的娃娃了吗？没有。我的拿到了，它可以哭，可以笑，可以睡觉时闭眼，它什么都能做。圣诞老人把我的礼物给你了？不是的，标签上写着给小羊苏西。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圣诞老人正在回家的路上。今年的最后一批圣诞礼物也送出去了。哦，我的麻袋里好像还有什么东西呢。
圣诞老人怎么会忘了你了？我没有做一个好孩子，是不是呀？吼吼吼！圣诞老人，你好啊。他是从我家烟囱进来的。当然是这样的，奶奶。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佩奇。对不起，有点晚了。呵呵，我的娃娃。谢谢你，圣诞老人。你要来点圣诞布丁吗？这是我和乔治搅拌的，我们还对着它许愿了。很好吃。我当时许的愿望就是在圣诞节那天能见到圣诞老人。你真的出现了。吼吼吼！莎莎、哥哥、邦邦交响乐。今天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认识一些乐器，他们会发出沙沙声、咯咯声，还有梆梆声。太棒了！首先，大家先从乐器室里挑一件乐器出来。我拿的是两个鼓，它们叫做邦加鼓。丹尼，你要用你的手这样敲响它们。我拿了一个扁扁的邦加鼓。这个叫做宝斯兰鼓，是爱尔兰的乐器，要用小鼓槌来敲击它，像这样。我拿了一个小手鼓。非常好，佩德罗，你也可以摇一下，像这样。哦，我拿了一个大鼓。哦，这个叫做低音鼓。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，但它是这样发声音的。坎迪这个乐器叫做呱呱，它是来自非常非常遥远的南美洲。哇哦，那我们这里怎么会有呢？这个是我假期的时候去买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呢叫做沙锤，这是我在西班牙度完假之后带回来的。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我爸爸是十个十个一盒这样卖出去的。谢谢你，弗雷迪，我已经了解了。你不需要去度假就可以买到它们。谢谢你。这是什么？你拿的，我们叫它响板。我爸爸也卖这个的，五个五个一盒卖。谢谢你，弗雷迪。哦嘞，像这样就是响板演奏的方式了。给你吧，艾米丽。那我是不是还要跳舞呢？不用，响板会发出咔嗒咔嗒的声音。啊，我看到瑞贝卡手里拿的是钵。是的。现在你们知道各自乐器的声音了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演奏了。准备好了，开始。停停停，你们演奏的不是音乐，听上去都是噪音，谁都可以梆梆梆的敲。如果想演奏音乐，你就要听听旁边的声音，然后再保持同一节奏。可是羚羊夫人，我没办法一边听一边演奏乐器。你会拍手吗？会啊。如果你会拍手，就能发出音乐声。所有女孩跟着我来做，男孩们一起来。羚羊夫人把拍手声变成了音乐，然后停。现在我们就来学习怎么把乐器声交汇在一起。喵！家长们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啊，你们来得正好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莎莎、哥哥、邦邦管弦乐队。太棒了！孩子们，现在预备，开始。太棒了！我以前的学生们，你们要不要也一起来试试呢？去拿你们的乐器吧，孩子们。好的，羚羊夫人。羚羊夫人以前也曾教过孩子们的爸爸妈妈。打鼓很难的，爸爸，你要像我这样打鼓才行。那我来试试，我有没有学会吧。我现在可是很擅长打鼓了。很不错的莎莎、哥哥、邦邦协奏曲，现在来演奏吧。
莎、哥哥还有邦邦。秘密俱乐部。佩奇来找小羊苏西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为什么要在脸上戴一个面具呢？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是谁了。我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也能加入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嘘，想要进入俱乐部可不容易，你必须说出那个暗号才可以加入。那么是什么暗号？布拉达巴布。布拉达巴布，没错，你加入了。小狗丹尼也过来玩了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西。嘘，怎么了？我在一个秘密俱乐部里，我也在里面呢。哦，小马佩德罗、小猫坎迪和小兔瑞贝卡也过来玩了。你们好啊。嘘，苏西和佩奇参加了一个秘密俱乐部。我们能参加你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想要加入的话，可能有点难度。你一定要说出正确的暗号才能加入。沙拉拉马库奇，沙拉拉马库奇，这不是我刚才说的暗号。暗号需要一直更换，这样才能保持神秘呀。哦，那我们进了秘密俱乐部了吗？你们进来了。那我们要做点什么呢？我们秘密地做一些秘密的事情，还要秘密地执行一些秘密的任务。我不知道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。可不可以教我们怎么执行秘密任务？没错，教我们吧。佩奇可以教你们，但是戴着面具的人可是你呀，苏西。好的，那么我的秘密任务就是去拿一些饼干，大家看好啦。小羊苏西尽量不让别人看到他。妈妈，我可以拿点饼干给我的朋友们吃吗？当然可以，你都拿去吧。谢谢你，妈妈。小羊苏西回来了，而且还带了饼干。太棒了！嘘，太棒了！你有没有被别人看到呢？没有，只有一个大人吧。大家注意，你们想不想喝点果汁配饼干呢？你说什么饼干啊？你刚才拿给朋友们吃的饼干呢？哦，苏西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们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，执行秘密任务，可苏西把我们的秘密说出去了。哦，我能进你们的秘密俱乐部吗？拜托了，我一直很想加入这种秘密俱乐部。想要加入的话，可不容易哦。你一定要说出那个暗号才能够加入。暗号是什么？皮肯尼嘟怒嘟。皮肯尼嘟怒嘟？你说对了，你现在加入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？小心！猪爸爸来了。你去和我爸爸说话，但是关于我们的秘密俱乐部，什么都不要提哦。有人吗？哦，你在这儿啊，羊妈妈，有什么事吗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不要说。哦，我一直都想加入秘密俱乐部，我能加入你们吗？你不能加入我们，爸爸，因为你是一个成年人。我妈妈也是个成年人。好吧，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加入的暗号才可以哦。暗号是什么？帕帕滴嘟嘟嘟当。帕帕滴嘟嘟嘟当，你加入了。那我现在要干嘛？大家小心，猪妈妈过来了。现在去跟着妈妈，一定要秘密地进行。猪爸爸。啊，你好吗，猪妈妈？你躲在灌木丛里干什么？秘密俱乐部。哦，我一直都很想加入秘密俱乐部呢。我们的俱乐部里不能把所有人都加进来，那样的话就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哦，但是我想秘密俱乐部也不一定非得有秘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它可以是每个人都能加入的秘密俱乐部，这样大家就都可以加入进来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兔爷爷的修船厂。今天佩奇、乔治还有猪奶奶要坐猪爷爷的船一起出游。你们好啊，佩奇还有乔治。我们做好出海的准备了。那么我来把船开近一点吧。小心一点，别撞上那根大柱子了，爷爷。那柱子是用来拴船的，我不会碰到它的。
爷爷，你的船被撞了一个大洞。只是碰撞了一下而已。爷爷，你的船正在下沉呢。快点，猪爷爷，跳下来。船长是永远不会放弃他的沉船的。现在猪爷爷的船已经沉到了河水的底部。狗爷爷过来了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打算驾船出游吗？是的，狗爷爷你好啊。我今天要把船开去修船厂那里，我要把我的船修理一下。你能不能帮个忙，把我的船也拉去修船厂呢？拜托了。当然可以，你的船在什么地方啊？我正站在上面呢。你的船沉了？沉了一点点吧。我很惊讶，你的船不是很久以前就沉下去了吗？什么？我的船可比你这个老锈桶好太多了。狗爷爷和猪爷爷是非常好的朋友。快抓住这个，船长。没问题，船长。狗爷爷的车子把猪爷爷的船从水里掉到了岸上。哇哦！下一站，修船厂。什么叫做修船厂呀？所谓的修船厂，就是可以修理破损船只的地方。这里就是兔爷爷的修船厂了。你们好啊，我的朋友们。你好呀，亲爱的兔爷爷。哇哦，你的船这是怎么回事呀，猪爷爷？有个人开它的时候撞到了一根柱子，狠狠地撞了一下，然后撞出了个大洞在那儿。你要好好保护你的船呢，可不能让别人偷走的。是的，你能修好它吗？当然可以，我要先来量量这个洞有多大。兔爷爷在用尺量猪爷爷船上破洞的大小。现在我要找些东西把这个洞补起来。你居然知道怎么修船，真是厉害。嘿嘿，多年的经验积累让我知道怎么修好船。那么你修船已经修了多少年啦？很多年。兔爷爷收集了很多破铜烂铁，他用这些来修船。看这些，他们可是我的金矿。这明明就是一堆垃圾嘛。但是我们可以把它们变废为宝啊。比如说的？比如潜水艇。哇哦！兔爷爷用这些破铜烂铁做了一艘潜水艇。它真的能够使用吗？你们瞧这个，它的蓄水舱开始进水，所以潜水艇很快就沉了下去，但是再上来就没那么快了。你们瞧啊，这个就是我要找的东西了。可是这不是洗衣机吗？就是这个东西，它能够修好猪爷爷那艘船。难道你要用这个洗衣机上的铁皮来修我的船吗？是的。瞧啊，就和新的一样了。太棒了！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，准备好要出海了。遵命。太神奇了，飘起来了。你好像很惊讶嘛。是啊，一般情况下第一次会沉下去的。现在我们可以坐着这艘船出游了。这真是一个好主意，佩奇，这就是生活，坐着船出游，享受着大海还有天空。我写了一首歌关于大海还有天空，你们想要听一下吗？不用了，谢谢。想听想听。我今早起床，海洋还在，天空也没有走远。狐狸先生的货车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在和朋友们一起玩。瞧，是狐狸弗雷迪来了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啊，弗雷迪。快来，我们骑车去那个大山丘吧。好的。早上好啊，狐狸先生。现在是下午了，猪爸爸。都已经是下午了吗？我的手表一定是停了。我的店里有卖手表和时钟，让我看看我的货车里有什么。一个落地时钟。这个有点大了。还不错，不是吗？事实上，这是三个一起卖的。哦。比比谁的自行车铃最响。
我的自行车没有铃。哦，但我爸爸的货车里一定有自行车铃。三个时钟可比一个好多了。爸爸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个自行车铃呢？那么你要多少个呢，儿子？我只要一个就够了。我有这种两个一盒的。狐狸弗雷迪现在有了两个自行车铃。太棒了，谢谢你了，爸爸。爸爸给了我两个车铃。哇哦！你爸爸的货车里还有什么东西呢？他的货车里面什么都有。哇哦！那我们现在来玩什么好呢？我们来比赛骑自行车怎么样啊？赢了的人就可以得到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。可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是啊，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我来想想有什么办法吧。自己拥有一台水泥搅拌机的好处就是，爸爸，能给我们的自行车比赛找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吗？这个比赛很重要，是不是？没错，它真的非常重要。这个可以吗？哇哦，谢谢你，爸爸，是个金奖杯。没错，这是金色塑料的。哦，冠军的奖杯来了，它是由金色的塑料做成的。哇，你爸爸的货车里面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啊。没错。我们比赛谁先骑到佩奇家。比赛现在开始。按下这个按钮，然后它就消失了。如果你们按下这个按钮，就可以播放唱片了。小朋友们一起到达了终点，所有的人都是冠军。可是我们只有一个奖杯，怎么办？我货车里的冠军奖杯够颁给所有人。太棒了。狐狸先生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的货车里面没有的呢？你说呢？你的货车里有班卓琴吗？四弦还是五弦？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树，对不对？苹果树、梨树。我敢打赌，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火箭。五个一盒的。那么你有小鸡吗？一只小鸡。狐狸先生的货车真是太神奇了，这是一辆超级货车。是的，没错。走吧，弗雷迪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大家再见了。再见。请问一下，你有充气城堡吗？有。那么有没有花盆呢？有，我有所有东西。哦，我的车没有油了。狐狸先生的货车里什么东西都有，但就是没有汽油。这么看来，我得去一趟加油站了。我可以拖你过去，但是我没有拖车绳。哦，拖车绳我多的是呢，一捆就有五根哦。我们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为什么不呢？猪爸爸帮狐狸先生把他的货车拖到加油站去了。克洛伊的大朋友，佩奇和他的家人要去拜访他的堂姐克洛伊。我最喜欢和堂姐克洛伊一起玩了。克洛伊，克洛伊。哦，克洛伊，你们好啊，这是我的朋友们，松鼠西蒙还有小熊贝琳达。你们可以叫我西，这是西蒙的简称。你们可以叫我贝，这个是贝琳达的简称。我是佩奇。我们就叫你佩。哦，还有这位，他叫乔治，那我们就叫你乔。你都没有跟我们提过你还有小孩子亲戚克洛伊。我才不是什么小孩子呢。可你们两个年纪很小。我已经是大姑娘了，乔治才是小孩子。我们还是一起玩游戏吧。太好了，那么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我们现在已经不再玩小孩子的游戏了，我们都已经长大了。那玩是或不是的游戏吧。是或不是是什么游戏啊？就是我来问问题，然后你来回答。这居然也是一个游戏吗？你绝对不能说是或不是。这太简单了。那么现在你们要玩吗？是的。你刚刚说了是。这不公平，
我还没准备好呢。贝，那你准备好了吗？是的。啊哈，我又赢了。佩奇非常擅长玩是或不是的游戏。那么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你不会介意我问你什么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我不会介意的。你觉得我能让你说出是或不是吗？我想你应该不能。哦，我放弃了。为什么赢的人总是你呢？很简单，你只要不去说是或不是。哈，我赢了，你刚才说是和不是了。这个真好玩。我们来玩个别的游戏吧。你们玩过一个游戏叫沙丁鱼吗？那是什么游戏？一个人躲起来，然后我们要一起去找他。这个听起来就好像是捉迷藏，但是当你找到它时，你要悄悄的，然后也躲到那个地方去，直到所有人都躲到那里，就好像是罐头里的沙丁鱼一样。那好吧，我们就来试一下。乔治，那么你先去躲起来吧。一、二、三。乔治需要找一个地方去躲起来。九十，躲好了吗？我们来找你喽。乔治，我看到你左摇右摆的尾巴了。佩奇和乔治一起躲了起来。乔治，我找到你们了。现在克洛伊必须要跟佩奇和乔治挤在一起。原来你们躲在这里呀。现在小熊贝琳达也挤到里面去了。让让我。我们像挤在罐头里的沙丁鱼。大家都跑到哪儿去了？我们在这儿。我们还是不要再跑来跑去了。没错，那么我们现在来放松一下吧。放松一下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这样闲坐着，然后一起聊聊天。我喜欢聊天，什么都能聊。那我们就来聊聊音乐吧。我非常喜欢蓝调音乐。我最喜欢的是红调音乐。我喜欢的是绿调音乐。我们都不喜欢儿童听的音乐。不不不。那么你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我最喜欢这个，这可是大人的音乐哦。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眼睛耳朵嘴巴和鼻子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膝盖脚趾，脑袋肩膀膝盖脚趾。佩奇、乔治，我们现在该回家了。哦，很快就能跟克洛伊再见面的。我下个星期会去你家里玩的。佩奇，我们也可以一起去吗？你们可以来，不过到时我们要玩游戏哦。我们很喜欢跟佩奇和乔治一起玩游戏。太棒了。你还是可以和大家一起快乐地玩游戏，即使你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圣诞老人的小屋。今天是平安夜。想要去看圣诞老人的小朋友请举手。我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到北极去呢？没有那么远的，佩奇。但是爸爸，圣诞老人不就是住在北极的吗？我们比较幸运，他在圣诞集市上就有一个小屋。佩奇和乔治去集市上看圣诞老人。你们大家好。你好。请小朋友们坐上精灵列车，我们要去圣诞老人的小屋了。苏西，你想问圣诞老人要什么样的礼物呀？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么你想要什么礼物呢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那我也想要那个礼物。圣诞老人怎么会记得我们每一个人想要什么玩具呢？他可能会列一个清单。他的雪橇一定非常快，不然一晚上怎么会跑遍全世界呢？因为那是超级雪橇啊。圣诞老人的年纪已经非常大了，他可能已经有几百岁了。他比我的爸爸还要老呢。圣诞老人的小屋到了。哦哦哦，小朋友们你们好啊。你好啊，圣诞老人。你们是不是都很乖啊？是的。那么你们的房间有没有保持整洁啊？是的。那你的呢？那当然了，现在可以过来告诉我你们想要什么礼物了。我想要一个足球，谢谢。我想要一架木琴。校园片游戏。一套变魔术的装备，谢谢。一辆赛车。我要弹力靴。 boing boing。
我想要火车，谢谢。一列玩具火车？不是玩具火车，我要真的火车，那种我可以开的，可以有真的乘客的火车。那我只能尽力而为了。小朋友们都说过了吗？还有我们两个没有说。真不好意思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小猪佩奇，我们以前见过的。哦，是啊，很高兴能再次见到你，佩奇。那圣诞礼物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够闭上眼睛。拜托了。我要的礼物也是这样的。非常的好。你知道我住在哪里的，是不是啊？哦，是的。你多大年纪了呀？我已经有好几百岁了。我就说吧。再见了，圣诞老人。你们不要忘了给我留一个肉馅派，还有喝一杯饮料，我知道的。还要留一根胡萝卜给你的驯鹿。佩奇和他的家人离开圣诞集市，开车回家去了。我们为什么要带着这些箱子呢？我们要去猪爷爷和猪奶奶家里过圣诞节。但是那样，圣诞老人就不知道我在哪儿了。不要担心，佩奇，圣诞老人他什么都知道的。奶奶你好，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。没错，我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们。快来搅拌圣诞布丁，然后许一个愿吧。佩奇和乔治许下了他们的愿望。我想要赛车。哦，别告诉我是什么。这些肉馅派和饮料都是给圣诞老人准备的。还有一根胡萝卜是给驯鹿的。有谁会在晚上的这个时间来呢？我们可是什么都不会买的啊。快乐与愿望，候节日的指引，是圣诞颂歌队。轻轻地响，圣诞节已到了，大家圣诞快乐。佩奇和乔治的睡觉时间到了。我小时候就是睡在这间卧室的。圣诞老人知道猪爷爷和猪奶奶住在哪里，是不是呀？哦，是的，他已经来过这里很多次了。晚安了，佩奇。晚安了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已经睡着了。等他们醒来，就到圣诞节了。话匣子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小羊苏西来这里找佩奇一起玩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佩奇和苏西是最好的朋友。猜猜看，我昨天遇到了什么事情？昨天的时候，我去鸭子池塘，然后见到了鸭太太。好吧，我昨天呢？后来我又和我的妈妈一起去了超市，我们买了面包、胡萝卜。你怎么了？你的话实在太多了，一会儿说去池塘，一会儿又说去超市，一直说个不停。我不喜欢你这样。妈妈，苏西说我的话实在太多了。那个，你是有那么一点像话匣子，佩奇。话匣子说的没错，一直说个没完，一直说个不停，一直说啊说啊说啊，你的嘴从来都没有停过。只要我愿意的话，我就可以一直不说话，明白吗？不，你做不到的。可以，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我可以做到。你做不到的。好了，够了，从今以后我再也不说话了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好啊，佩奇。你好啊，苏姨，你今天真漂亮啊。谢谢你，苏西，这条是我的新裙子。奇怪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就是啊，你为什么不说话呢，佩奇？这个游戏太没意思了。你们在玩什么游戏啊？苏西说我是个话匣子，他还说我永远都不会安静。你现在就不怎么安静啊，佩奇，不是吗？够了，我再也不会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，就从现在开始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丹尼。你好，丹尼。佩奇他这是怎么了？他再也不说话了。哦，谁想要吃葡萄？我想要吃。我也想吃。你不可以点头的，这算是作弊了，而且你也不能眨眼哦。你们大家好啊。你好，佩德罗。
佩奇，他这是怎么了？他永远都不再说话了，永远都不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话实在是太多了。胡说，我才没有说那么多话呢。那么你呢？你还总是像这样走路呢。哦，看看我，我是小羊苏西。你懂我的意思了吧？而且你还会这么说，米奇马七步八步。我才没有像你这样呢。这个样子是有那么一点像你，苏西。苏西，你其实也和我一样吵。我可以很安静的。这可没有那么容易。但是也没有那么困难啊，佩奇。好啊，那么你来试试看吧。那我们都来试试看吧。我们去做给我妈妈看。妈妈，我们要一起保持安静。是非常的安静，甚至安静到可以听到东西掉到地上的声音。像老鼠一样安静。可你们一点都不安静，你们几个小家伙都很吵啊。只要我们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安静下来。我数到三之后就立刻保持安静。一二，我还没有准备好。好了，开始吧。就各位预备准备好。三，大家好，我回来了。哦，我还以为家里没有人呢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玩保持安静的游戏。这不是在玩游戏，这可是非常难的事。哦，佩奇。佩奇没办法让自己停下来不说话。嗯，爸爸，我觉得我可能真的是个话匣子。这又不是什么不好的事情，佩奇，说话很好啊。其实啊，我认为你非常擅长说话。说得对。说话可是我最擅长的事情了。我也非常的擅长说话呀。你可不擅长，我才是话匣子呢。我说的话比你说的还要多呢。哦，你们两个都一样。是的，没错，所以我们才是最好的朋友。叽叽喳喳，叽叽。佩奇喜欢说话，苏西喜欢说话，大家都喜欢说话。